傅云霄，我再给你们傅家一次机会，只要交出所有产业，我就给你们傅家留一条生路。以后灵宝要靠师弟养活，所以要把脚师弟。喂，你是什么牛马，也敢在我师弟面前嚣张？信不信你们告你啊？笑话！傅云霄他残废一个，而我可是筑基修为。你一个小丫头片子，也敢在我面前大言不惭吗？糟，贴到铁板了！我居然是筑基，我一个小小练气期，怎么惹得起啊？这样吧，傅云霄，我给你个机会，你们傅家任何一个人，只要能接住我一招，我转身就走，如何？师弟，这家伙好嚣张！你快出手，给他这教训！小丫头片子，我忍你很久了，今日我就先拿你开刀。赵正明，这件事情跟他无关，让他走。怎么，你这么在乎这个小丫头？哎，该不会是你的私生女吧？那既然这样的话，我更不能放过她了。师姐小心！师姐救命！你怎么被那么大？一招秒杀筑基，你到底是什么修为啊？灵宝只是练气期的修为呀。怎么会？这不可能！我可是筑基修为，怎么可能打不过你个练气的？哎，你说说你，师弟不信，脑子还不正常。当然，阮师弟大招出手啦！我师弟可是江州第一高手，对付你一个小小筑基，想想死啦！我好你个傅云霄，你果然还藏有底牌。不过我告诉你，没用。我大姐拜入青云门，在青云门长老的指点下，如今已是筑基巅峰的修为。而你身受重伤，即使你还有底牌，也不可能是我大姐的对手。明日的斗法大会，就是你们傅家的末日。大傻瓜！你小丫头，等傅家完蛋的时候，我要你好看。大傻瓜的脑子果然不够用。按照小说里面的套路，我师弟这种高手身受重伤，不过是表象，暗中早已操控一切。师弟，你把说的对吧？师姐说的都对。师姐，明天的斗法大会全靠你了。啊，我？没错啊，大师姐，我们傅家是死是活就都看你了。不行，那什么斗法大会，一定就很多高手。灵宝这个练气期的小虾米，肯定打不过的。灵宝啊，刚才那个筑基都不是你的对手，你怎么会是练气呢？对呀，灵宝这就是个练气期的呀。刚刚师弟救了灵宝，不然你们早就完了。我可提醒你，师姐放心，明天斗法大会之上，师姐如果遇到有打不过的对手，师弟我暗中出手，保证你不受伤，如何？真的？哇，灵宝猜的果然没错，师弟在布局下一局大起来。好玩，灵宝也可以上擂台装高手啦。灵宝愿意配合师弟。哎呀，都躲来了。哎呦，饿着谁也不能饿着我们灵宝啊！来，跟奶奶走。哇，这些都是给我
我吃的吗？没错呀。领导，你全吃完了？你没事吧？明白没事，奶奶也喝蛋吗？有，奶奶，给你沏奶粉啊。奶粉，亲下去就好好喝。明白，要喝奶粉。啊，大哥，你那个什么逍遥宗破产，似乎也情有可原哈。对了，哥，你不是丹田破碎，修为尽失吗？怎么还暗中出手啊？你是傻吗？这斗法大会最高修为也只是筑基，那赵正明正是筑基中期修为，我修为还在的时候，也不可能一招把他打成重伤，而我大师姐却可以。如此实力，哪里用得着我来暗中出手呢？哇塞，大师姐这么厉害，到底是什么境界啊？这师傅也没有跟我说过，但大师姐年幼，喜欢玩乐，她说她自己是练气，那我们就陪她演戏，当她练气好了。朱老这边请。朱老您请坐。哎，云修、清月，这是我特意请来为咱们傅家助拳的高人，朱老乃是筑基期修为。助拳？爷爷，我丑话可说到前面了，我为你们傅家出手，那肯定是要得罪赵家的。作为得罪赵家的代价，我得拿你们傅家一半的家产。这，朱老，这和我们之前谈的不一样啊。如若你不愿意的话，那老夫马上转身就走。我可告诉你，按照规矩，斗法大会上，年轻一辈的必须要接受挑战。傅云修现在就是一个废人，而你们傅家年轻一辈修为最高的也只不过是个练气的，难不成你就眼睁睁地看着你们傅家年轻一辈在斗法大会上死绝不成？这位前辈，请回吧，我傅家不需要你来助拳。傅云修，你还以为你是曾经的江州第一高手是吗？啊，我告诉你，收起你的傲气吧。现如今除了我，还有谁能够拯救你们傅家？云修，快道歉！如果没有朱老的话，这斗法大会上谁替咱们傅家出手啊？爷爷，我哥已经找到替我们傅家出手的人了，有他出手，斗法大会手到擒来啊！可笑，江州还有这样一位高手，人呢？在哪？让老夫见识见识，他是哪来的破江龙，如此的大言不惭！啊，你们傅家请的高手呢？让他出来呀！喏，这不就在你眼前吗？他怎么啦？你家里边也是吗？他就是你们傅家请来的高手？没错。你们傅家不是在逗我吧？啊，一个还在喝奶的丫头娃，算什么高手啊？老东西，你说话放尊重点啊！这可是我哥的大师姐，厉害着呢。好好好，先是求我出手，然后就找了一个还在吃奶的丫头娃来羞辱我，真当老夫好欺负吗？今天你们傅家必须要给我一个交代！云修、清月，这都什么时候了，你们还在这胡闹啊？快点向朱老道歉！爷爷，我没有胡闹。这位前辈，你不是我大师姐的对手，所以请回吧。好好好，那我倒要问问，你是什么修为？这位爷爷，您爸是练气期的修为呀。哼，小小的一个练气的，不堪一击。我可是筑基，
像你这种小丫头，老夫只需一个手指头就能将你碾死。林宝那么可爱，为什么要碾死林宝？你是坏人，林宝要让师弟揍你！哈哈哈哈哈！傅云修啊，这就是你请来的高手啊？跟我开玩笑吧？嗨，朱老啊，您消消气儿啊！今天这件事我一定给你一个满意的答复。你是糊了头了吗？就这么一个小奶娃娃，他怎么可能是朱老的对手啊？快点向朱老道歉！爷爷，你信不信？这个老家伙连大师姐一拳都扛不住。可笑！他但凡能伤到朱老的一根头发丝儿，我都跪那喊他小祖宗。爷爷，让我当真？当真！大师姐，快给这老家伙一拳，让他知道你厉害。不行，林宝只是练气，打不过筑基的。什么？打？嘿，对付这样一个5岁的奶娃娃，老夫还不屑于还手。这样，今天老夫就站在这里，任你随便打。但凡你能让老夫后退一步，就算你赢。大师姐放心，一切有我。那好吧，说好的，我打你，你不许还手，滚！就算你说啦。今晚来对付你这个奶娃娃，老夫若是还手，那岂不是天大的笑话？你懂啊？我跟你说，你告诉我，你到底是什么修为？林宝就只是个练气器啊。好，你们傅家太好了，故意找来这么一个小丫头来羞辱我。你们以为有这样一个小丫头就能拯救你们傅家吗？斗法大会上，我倒要看看你们傅家是怎么死的。云修啊，你这是在哪里找到这么一个小神仙呢？爷爷，这是我大师姐。怎么样，大师姐厉害吧？厉害！哎呀，大师姐，牛掰！还叫大师姐啊？哎呀，小祖宗，我们傅家的死活可就全靠你了哟！哎呀，爷爷，你叫我林宝就行了。哎，咱们各论各的，你喊我爷爷，我叫你小祖宗，不影响，不影响。好大吃的呀！好吃啊！这是哪里来的野丫头？跟8辈子没吃过东西一样。师弟大凶啊！袁立敏，你管得也太宽了吧？傅云修，她不会是你的私生女吧？这是我的大师姐。大师姐，哈哈哈哈，笑死！早就听说你拜了一个野鸡宗门，现在看来果然如此啊！宗门大师姐居然是一个5岁的小丫头，真是笑死我了！
不许杀灵宝，不然灵宝让师弟揍你。笑话，傅云修现在就是一个废物，老娘一根手指头就能把他给碾死。倒是你不是傅云修的大师姐吗？一定很厉害吧？和我斗一斗，如何？师弟，他们都好凶呀！灵宝只是个练气，他们为什么都要和灵宝打架？灵宝打不过的。我也是练气呀，有胆量就和我比一比。哎，你也是练气啊？那灵宝可以和你比。你师傅说了，灵宝在练机器，可是无敌的。年纪不大，口气不小啊。行，姑奶奶，我让你只手，跟你打。哈，你人家哈！出手吧！要是我先动的话，你连出手机会都没有。怎么，这是要斗法？傅家的大人都死绝了吗？让一个5岁的小娃娃出来斗法，这不是搞笑吗？真是！这5岁的小娃娃可是傅云修的大师姐，厉害着呢。笑话，一个小女王，她能厉害到哪去啊？怎么，这傅家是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了吧？把一个小娃娃推出来送死？哈，灵宝才不是送死呢，灵宝很厉害的。哼，就你这种小奶娃，使出吃奶的劲儿，也不过是给姑奶奶我挠痒痒罢了。都看不起灵宝，灵宝要生气啦！这怎么可能？我看到什么了？这什么情况？袁立明可是练气9成的修为，居然扛不过一个小奶娃的一招啊！这一个5岁的小女娃，她怎么可能这么厉害啊？就是，怎么可能？我怎么会打不过你？啊！灵宝在练机器，可是无敌的。姐姐，你是沙哑吗？灵宝可以继续把你直咬。刚刚不算，刚刚我只用了1只手，再来。为什么？我已经用了2只手，为什么还不是你的对手？姐姐，就算再给你2只手、4只手一起，你也是打不过灵宝的。小丫头，你别得意，等傅家完蛋之后，我要你好看。姐姐，你连灵宝都打不过，嘴怎么还这么硬啊？你这就叫做小说里说的有菜嘴又硬吧？你给我等着！哎，姐姐，你要是身上还有的话，可以随时来找灵宝，灵宝这样可是专业的。大师姐，我们来了。这是怎么了？袁家人前来挑衅，被大师姐教训了一顿。大师姐牛逼呀！小小袁家，之前在我傅家面前都抬不起头来，现在竟然敢挑衅我傅家，活该被收拾。哎，不过一切都靠了小祖宗，小祖宗威武啊！傅老头，你们傅家都快完蛋了，你还笑得出来？袁文宇，你这条老狗，你死了，我们傅家也不会完蛋。可笑！傅云修被废，你们傅家现在还能找出什么人在这斗法大会上接受挑战？我劳你费心，死鸭子嘴硬。傅老头，我再给你一个机会，
只要你们傅家把南城的项目无偿的转让给我袁家，到时候等你们傅家破产了，我倒是可以安排你们傅家的人给我袁家看大门，如何？南城项目利润5个亿，你一句话就想要过去，也不怕被撑死？多少？5个亿？个、十、百、千、万、10万、百万，好多的零呀！师姐，好多钱不能给他们。不给，那可由不得你。傅云修，如果不把南城的项目让给我，现在就找人挑战你们傅家。好啊，你想派谁来挑战？现在的傅家，我只需要派出一个炼器，足以横扫了。我女儿丽敏，炼器后期修为。你们傅家，谁来应战？哎，我来，这个我打过。姐姐，你这么快身上又有盐啦？傅老头，你们傅家是当真没人了？就派这么一个5岁的丫头来应战？爷爷，对付你女儿，我这个5岁丫头足够了。好大的口气！李敏，上，让她见识一下天高地厚。就你这黄毛丫头，你就是使出吃奶的劲儿，也不够给我女儿挠痒痒的。啊，姐姐，你身上到底有多痒啊？你还站那干什么？爸，我不是他的对手。你胡说什么？你连一个5岁的丫头都打不过，你修炼20多年，都修炼到狗身上去了。我说袁家主啊，你女儿确实不是这个小丫头的对手啊。刚刚2人斗法，袁小姐一拳就被打飞了。你说什么？我女儿怎么可能打不过一个5岁的丫头？哎，大叔，灵宝在练气气，可是无敌的。袁老狗，你再嚣张一个给我看看呢！你，傅老头，你别太得意。这小丫头再厉害，也就是个炼器，你拿她当救星，太天真了吧？玉浩，出来吧。我儿玉浩，前些日子已经突破筑基境界。袁玉浩竟然突破到筑基了，厉害呀！哎呀，这年纪25岁已是筑基境界，我江州天骄再添一人呐！年少有为，恭喜恭喜呀！恭喜呀！哥，帮我报仇！放心吧，交给我。就是你，胆敢欺辱袁玉浩的妹妹？误会呀！师姐又来了一个筑基，师姐爸爸。你们傅家现在求饶，把南城项目双手奉上还来得及。你休想！那就别怪了，上擂台分生死。上擂台之前，要不要加点赌注？你说，加什么赌注？我傅家用南城和天空城2个项目，赌你袁家明珠星城项目，如何？明珠星城，利润10个亿。你们傅家死到临头了，还这么大胃口？废话少说，敢不敢接？既然傅家主动送钱，我当然要接。赌了！师姐，接下来全靠你了。师姐，10个亿，好多钱啊！师姐，只要接下来这场斗法，师姐能赢了，这10个亿全是师姐的，都是我的。太好了，灵宝赚到钱了，这样下去，灵宝很快就能帮师傅还债了，师傅就不会被看出他的腿了。师弟，女人真好啊！哈哈哈哈！傅云秀，
你难道还真想靠这黄毛丫头赢我袁家天骄？赢不赢得了，待会儿你就知道了。既然你想自取其辱，那就上擂台吧。师姐，赶紧上场了。师姐，这里离擂台有一些距离，应该来得及出手吧？师姐，你放心，来得及。真的？那我可去了。师弟，师姐这条保卫命可就交到你手上了，你可千万记得出手啊！师姐放心，黄毛丫头，要不敢上台，那就认输吧。哎，谁说林宝不该上擂台的？师弟，林宝上台刚刚说的话，你可千万不能忘。师姐放心，我一定不会忘的。我说这傅家疯了不成？让一个5岁小丫头上擂台，和筑基期高手斗法。这个小丫头虽然打败了袁丽敏，那也只不过是练气修为，怎么可能打败筑基呢？这么一个天资绝世的小丫头，傅家居然让她上擂台去送死，真是冷血！小丫头，你在干什么？我再算10个亿，有多少个零？只要打败就有10个亿了。可笑，你一个黄毛丫头，给我挠痒痒还差不多。哎，哥哥，你有和那个姐姐一样的毛病啊！嘿，只要这件事灵宝擅长，可以减肥8年。哥，替我狠狠地教训他。废话少说，动手吧。叔叔，灵宝才5岁，你看眼睛他30多人。25。哇，哥哥，你长得也太着急了点吧？和我师弟一样年纪，怎么感觉比我师弟老那么多啊？你到底想说什么？可你看，灵宝5岁，你25岁，我练气，你筑基，我们相差那么大，你肯定不忍心灵宝这样说的，对不对？哼，怕了就认输。哎，灵宝才不能认输呢，灵宝要赚10个亿。大哥哥，小说里面的高手都还有30分度的呢，像大哥哥这样少年老成的高手也不会例外的，对不对？这样，你让我3招如何？绕了半天，你就是为了说这个？不要说3招，我就是绕你30招，又如何？啊，知道，拉钩射雕，一言为定。30招，你说动1招也不能少。大哥哥，你虽然长得丑，但人还挺好的嘞。死丫头，你闭嘴！快出招！30招，跑了还不死，就跑了。大哥哥，准备好喽，灵宝要出第1招了，嘻嘻。老东西，你看那黄毛丫头那怂样，依我看啊，你们傅家就直接认输，双手奉上南城和天空城的项。别着急呀，这不还没开打呢吗？难道你还真想看到这小丫头30招打败我儿子不成？其实我真的没这么想，那还不像你儿子这种小杂毛，哪里用得着30招啊？1招足矣。好，我儿子如果1招被这小丫头打败，我就跪着上喊他祖宗！我呸！你什么档次，也配和我同辈儿？你老东西，一会儿我看你怎么哭！这傅家的人真是失了智了，竟然妄想着一个练气7的小丫头1招打败筑基。这小丫头，一拳下去，
不但伤不到筑基，自己反而会被震伤。一拳败筑基，他今天要是能做到，我今天就把这擂台推下去。傅家一家的小丑。大哥哥，灵宝来了。尽管来，说让你30招，动一下，算我输。哇，大哥哥说话算话，好棒棒！那灵宝来了。这怎么可能？真的会一招秒杀！这，哎呀，嘿嘿，耶，赢了！10个亿，灵宝有10个亿啦！小祖宗牛掰！大师姐，威武啊！还是师弟厉害，一切都在师弟的掌控之中。我怎么可能不是你的对手？再来！哼，你说话不算数。你明明说了，让灵宝打你30招，动一下就算你输的。死丫头，刚刚是我答应了，接下来我不会留手。打就打，灵宝有师弟在，才不怕你呢。给我死！大哥哥溜着起来，真不行呀！你说说你，人长得老，说话不算话，还这么弱，以后怎么找到媳妇儿？和你拼了！够了，爸，我说够了。袁老狗，怎么样？你现在知道谁是小丑了吧？老东西，你别太得意，一会儿赵家的人来了，有你们傅家好看，还不快给我滚下来！啊，还不许走，没给钱呢。给什么钱？明珠星辰项目10个亿呢。黄毛丫头一个，胃口不小。明珠新城项目也是你能吃得下的。你们要赖账！赖账？赖账又如何？你们不相信你们踹人！不讲信誉又如何？小小的顾家自身难保，还敢图谋我袁家的明珠星辰项目？你把这信啊！你要干什么？你不要过来！灵宝一生气，后果很严重，看打！看！死丫头，你别太过分了！你也休想跑上擂台！要帮你止痒！我才不上呢！斗法大会挑战必须接受。现在我要挑战你们袁家所有人！死丫头，你别欺人太甚了！是你们欺灵宝太甚，快上擂台！这袁家在江州也是有头有脸的家族呀，竟然被一个小奶娃逼到这种地步。不愧是大师姐啊，威武霸气！大师姐，万岁啊！袁老狗啊，你刚才那个嚣张劲儿呢？老东西，你确定要明珠新城的项目？不想给明珠新城啊？行啊，上擂台呀，打败我们家的小祖宗啊！明珠新城，我给你。谢谢你！谢谢你，你真是个好人啊！大哥哥，灵宝
小心下手重了一点，我也没想到你那么不抗打。大哥哥，你怎么又吐血了呀？你这身体也太虚了，回家要好好补补才行。小祖宗威猛！哎，没有啦，当然师弟的高了。哎，对师弟，你爸什么时候才能拿到10个亿啊？等斗法大会结束以后，我就把明珠星城项目转卖，1周内10个亿就能到账。啊，太好了！10个亿，好大的个礼啊！数不清，根本数不清啊！一招秒杀朱姬，这傅家上哪儿找了这么个小妖孽啊？难道傅家真的要靠一个5岁的奶娃翻身？翻身？笑话！赵少，你终于来了。这傅家也不知道从哪儿找来这么一个小奶娃。我儿玉浩突破筑基，竟然不是他的一招之敌。明珠新城的项目也被他们傅家抢走了，那里面可是有你3成的干股。什么一招秒杀筑基，这只不过就是傅云修的故弄玄虚罢了。傅云修他根本就没有被废掉，暗中出手的人就是他。什么？我就说，我怎么可能不是一个小黄毛丫头的对手？死丫头，我以为你真有多厉害呢，原来只是被推到台前的工具人罢了。我还真以为自己比不过一个5岁的小奶娃，原来是傅云修在背后出手啊，这就对了嘛！啊，傅云修可是曾经的江州第一高手，他要是暗中出手，整个江州没有几个人能扛得住啊！傅云修，你故弄玄虚，想要让傅家度过此危机，但可惜了，你遇到的可是我。聪明如我，一眼就能看出你的阴谋诡计。赵少果然是聪慧啊，用得着你说？傅云修，本少爷的明珠星辰你都敢动，我命令你现在立刻马上把它还给我。还回去？那是林爸的钱，绝对不能还回去。一个黄毛丫头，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你连林宝一拳都扛不住，你能说话？林宝凭什么不能说话？你什么你？有本事上擂台斗一斗啊！你一个黄毛丫头，真以为背后有傅云修出手帮你，就可以有恃无恐了？哼！此符咒是我从青玉门求来的，此符咒一旦施展，可以杜绝一切外界干扰。这一次，傅云修他休想暗中帮你。想上擂台是吧？行啊，本少爷陪你。赵大，被针对了。小丫头，滚上台来。可林宝其实分裂人格，刚刚是另一个林宝在说话，不是我。怎么，你刚刚那股嚣张劲儿呢？林宝承认刚刚说话的声音大了一点。林宝这么多劲儿不行吗？傅云霄，你看到没有？你费尽心机所谋划的一切，在我眼里也不过如此吧。费尽心思的设计，被赵少随手戳破。傅云霄啊，傅云霄，你还真是个小丑啊！死丫头，我要挑战你，一雪前耻！姐姐，林宝可能打不过别人，他真的打得过你呀？哼，笑话！没有傅云修在背后出手，我一根手指头就能碾死你。傅云修，把本少爷的明珠星辰双倍的还回来。双倍还回去，还要倒亏10亿。怎么不想还回来？那就给我上擂台！师弟，林宝只是个练气，没有实体在背后出手，林宝打不过朱姬的，不能上擂台。可是10个亿
多钱啊！那是灵宝给师傅赎身的钱。大师姐，那个符咒呀，影响不到我。真的？你还可以按咒出手？是的。你发誓？我发誓。为了师哥，也为了师傅，漂亮！上擂台，上擂台，水怕水啊！好厉害呀！这小丫头是疯了吗？哈哈，没有了傅云修的背后出手，她还敢上擂台，这不是找死吗？这是。黄毛丫头，没有傅云修，赵少一根手指头就能碾死你。傅云修，你们傅家还真是不到黄河不死心啊！啊，都被本少爷戳破阴谋了，居然还敢让一个小奶娃上台！别在那汪汪汪的狗叫，现在越嚣张，等下挨打就会被打得越惨。哼，笑话！没有他傅云修出手干预，难不成本少还打不过一个小奶娃吗？出手吧！师弟啊，师弟，师姐这条宝宝命可就交到你手上啦。和灵宝要有君子约定。那你来告诉我，什么君子约定啊？就是让你把30招斗一下，就算你输。哼，没有他傅云修出手，没收30招了，就算让你300招，那又如何呢？300招，哥哥你人真好呀！你，哎，不会吧？哥哥，你这么大个人，该不会说话不算话吧？好，那我就让你300招。可如果你扛不住我的灵气护体，自己被震伤了，可就怪不到我了。出手吧！300招，师弟，你有300次机会，只要成功1次就好了。小祖宗，加油！老东西，你还真以为一个奶娃能够打败筑基高手不成？一招之敌，小小筑基，我们家小祖宗一招搞定。今天如果他再能打败赵少，我就跪在这儿管你叫爷爷。哎，孙子，那你可看好喽！师弟，灵宝可要出手了。这怎么可能？赵少也被一招秒杀了。孙子，你还等什么呢？赶紧喊爷爷哟！刚刚是赵少没准备好，这不算。师弟果然是高手，那所谓的符咒对师弟一点影响都没有。这怎么可能？你怎么可能还这么强？不可能！难道是我的符咒失效了？还是说傅云修找到了符咒的漏洞？又或者是傅云修他也有符咒，抵消了我的符咒？哥哥啊，你好自信，怀疑的那么多，就是没怀疑过自己的实力。臭丫头，你别太得意了啊！傅云修他能出手1次，我就不信了，他还能出手第2次。可是哥哥，你已经输了呀！废话少说，我告诉你，只要我还活着，我就不会输。唉，又说话不算数，果然男人就没有一个靠谱的。
得啊！大卫有个5岁小娃娃，还有符咒。闭嘴，去死吧！啊！师弟救命啊！还好师弟给力。搞那么大阵仗，真吓死你吧！结果就这样，你找死！打又打不过，说你又不听，真是又菜最又硬。臭丫头，你给我等着，等我大姐来了，我要你好看！啊！你怎么这么不要脸啊？跟我一个5岁的小娃娃比试，还叫人！你站着！你想干什么？说了，给钱！傅云秀，我不找你们傅家的麻烦就不错了，你居然还敢指使这个小丫头片子问我要钱！赵正明，今天你不给钱，恐怕是下不了这个台了。笑话！今日本少想走，我看谁敢来！你敢打我？该不给钱？不给钱，我去揍你！你还敢打我？是你先动我的。你欺人太甚了啊！你还打我？你说林宝欺人太甚，你把大人欺负一下你啦！傅云霄，你当真要跟我赵家不死不休吗？哼，我们两家不是早就不死不休了吗？等我大姐来了，有你后悔的。废话少说，给不给钱？休想！林宝要生气啦！给不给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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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给钱，我给钱。给多少？我给你10个亿，10个亿。哥哥，你真好，被林宝打还给林宝钱。现在我可以下台了吧？当然可以了，大哥哥，你还走得动吗？要不林宝扶你啊？哎，不要，我自己来。黄毛丫头，等嫣然小姐来了，有你好看的。敢要我们赵家10个亿，等嫣然姐来了，定要你10倍吐出来。等死吧，你死丫头！你们也是赵家人啊？没错。哇，太好了，1个10亿，5个就50亿了。不知道50亿够不够给师傅还债的？你想干什么？林宝要挑战你们！你别太过分！不会吧，不会吧！你们一群大人不会因为我一个5岁小娃娃的挑战是不敢接受吧？你们傅家未免也太欺人太甚了吧？就是欺负你了，怎么了？就是，哎，不是你们先找上门来要我傅家全部家产的吗？小祖宗牛掰，干死他们！你傅家别太嚣张，等嫣然小姐到了，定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没错，哈哈，你现在有多嚣张，等一下啊，你就会死得有多惨。识相的话，就赶紧跪地求饶，否则一会儿有你哭的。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啊？这么替赵家说话，这赵家是你们爹呀？你再冒进试试，我们只不过
看不惯你们傅家的嚣张跋扈。不就是仗着阉人小姐没到吗？逞什么威风啊你们！我今天把话撂着，你傅家要挑战赵家，那就先挑战我吴家。没错，还有我周家，我郑家一样。这好事啊！那说好了，你把挑战你们所有人，一个也不许跑。你们吴家先来。我好像忘了什么事儿。哎呀，我想起来了，今天我家老母猪下崽儿，我得回去接生呢。哎呦，我先走。看这个。哎呀，今天我女儿60岁的生日，我得赶回去，是不是？哎呀，什么？我老婆过60大寿？哎呀，岳父大人，我今天必须要回去啊！哎，你等等我呀！哎，等等我！哎，各位家主，哎呀，叫的一个比一个欢。擂台上一个都不敢去，怂货！按照规矩，你们不能拒绝你把的挑战。你上去！我才不上去，上去挨打！我去！你去！哎，表哥，我也不想挨糟物啊！哎呀，堂赵家漳州第1家族啊，竟然被一个小奶娃逼到这种地步！谁能想到威风霸道至极的赵家也能有今天？我赵家的脸面都被你们丢尽了！有本事你上去！居然你们不上来，那你把规矩下来啦！你上！你怎么不去？你在前面，我在前面挨打，我又不傻，你上。小祖宗牛掰，解气，太解气了！不愧是大师姐啊！这怎么可能？一个小奶娃把赵家逼到这种地步，这怎么可能？够了，100个亿，你不就是想要钱吗？我给你100个亿。多少？100个亿！你不就是想要钱吗？我给你100个亿。多少？100个亿！哇，好多个零呀，数不清，根本就数不清啊！哥哥，你人真好，你爸喜欢你。怎么样？现在可以不用挑战了吧？哎呀，当然啦，林宝最讨厌打打杀杀的啦。哥哥，以后你就是林宝的好朋友啦。师弟，你好厉害啊，帮林宝赚了好多钱。这样下去，林宝很快就能帮师傅赎身啦。师姐开心就好。小祖宗霸气呀！这江州各大家族在小祖宗面前，那简直就是土地挖狗，不堪一击。没人啦，都是师弟厉害，幕后掌控一切。老东西，你别得意，一会儿嫣然小姐到了，有你们傅家好看。就是，现在笑得有多欢，等一下哭的就有多惨。现在要赵家100亿，待会儿哭着跪在那儿求赵家收200亿。哎呀，不过是逞一时威风罢了。一群墙头草，看来刚才还是没有得到教训呐。小祖宗，继续挑战他吗？可是林宝收了钱，不能继续挑战啦。哎呀，我的小祖宗啊，刚才那钱是赵家给的，和他们有什么关系呀？爷爷，你说的有道理。不知道师傅欠了多少钱，保险起见，还是多赚点好了。哎，你想干什么？林宝，要挑战你们。你刚刚不是还说你自己讨厌打打杀杀的吗？林宝最讨厌和好朋友打打杀杀，你们又不是林宝的好朋友，怎么才可以当你的好朋友啊？打钱。
傅云修，你当真要和漳州的所有世家为敌吗？为敌又如何？傅云修，哼，等嫣然小姐来了，有你们傅家后悔的。你话那么多，那就先挑战你家好了。这位大哥哥就是你家的吧？快上台吧！话是我爹说的，你瞅瞅你别瞅我呀！混账玩意儿！你比个黄毛丫头成这样，你把我们柳家的脸都给丢尽了！给我起来！你心理上了？你这是叫什么？又不是你上去挨揍！混账东西我上！算怎么回事嘛？那不是把规矩都给破坏了吗？虽然是年轻一辈的斗法，但你上嘛也不是不行。听到没？哎，你上去，上去！哎，你个逆子！那要不你俩一起上嘛？不，就算把我爷从棺材里捞出来，我们爷仨也不够你打的。爸，别这样了，赶紧打钱。那当你的好朋友要打多少钱呢？真的？只要5个亿，你就是林宝的好朋友啦！啊，我给。大了，又多了2个好朋友。哎呦，好朋友，好朋友。老家伙，还说嘴不？打钱是吧？5个亿，我现在就给钱，我非常愿意做您的朋友。我也愿意做你朋友。是好大的个好朋友耶！林宝太开心了。赵家少爷人到。敢抢我赵家的钱，傅云修，你好大的狗胆！是嫣然小姐大了，你们傅家完了。傅云修，我姐拜师青云门，如今已是筑基巅峰的修为，名副其实的江州第1道高手。哪怕是之前的你啊，都不是我姐的对手。这一次，我看你怎么暗中出手。糟了，来了个厉害的，连师姐都不是对手，那你们就更难过了。死丫头，就算本少爷我给你100个亿，你也要有那个命花才行啊！吃了我袁家的，我要你双倍吐出来！你不是要挑战我们赵家吗？别走，来呀！我赵家应战，我柳家应战，我孙家应战。那主子都不要脸，这么多人欺负我一个5岁小娃娃，你们也太欺负人了吧！有你刚刚那么欺负人吗？哼，你们被我一个5岁小娃娃欺负，说明你们太弱。那你们欺负一个5岁小娃娃，那不是不要脸？哼，废话少说，要是有本事的话，就上擂台，我挑战你。哼，上擂台要挨打，我又不傻。就是这么一个5岁的小奶娃，逼得你拿出100亿。姐，都是因为这个傅云修，这否则的话，我怎么可能打不过一个小奶娃？傅云修，再怎么说你也是曾经的江州第1高手，推一个小丫头当挡箭牌，脸都不要了吗？既然还能出手，那就上擂台和我光明正大的斗法。赵小姐，我一个废人，哪里是你对手？哎呀，那你的意思是这个小丫头凭借自己的实力打败我的？难道不行吗？傅云修，都到这个时候了，就没必要再装了吧？你的这些手段骗得过其他人，骗不过我。你要是不敢上擂台，就交出你傅家所有的产业。所有产业也包括林宝刚刚赚的钱吗？拿了我赵家的钱，要双倍还回来。还回去还要双倍？你是个坏女人，抢林宝的钱，林宝讨厌你。不想还，
那就上擂台。师弟，花你爷爷抢灵宝的钱，可是灵宝打不过他。师姐放心，上擂台，一切尽在掌握之中。真的？比真金还真。师弟威武霸气，不愧是灵宝师弟，果然厉害。哼，坏女人要抢灵宝的钱，信不信灵宝把你打到生活不能自理？哎呦，这小丫头是疯了吧？哼，在嫣然小姐面前，她竟敢还如此嚣张。嫣然小姐，给她一个教训，让她知道什么叫天高地厚。傅云修，想要和我斗法就自己上擂台，本小姐还不屑对一个5岁的小丫头出手。赵小姐，我就是一个废人，我怎么敢跟你比试呢？我看你是害怕，不敢上擂台吧？你在这里狗叫什么？我们家小祖宗一招 KO 你。就是我大师姐啊，厉害着呢。笑话，本小姐可是江州第1高手，青云门内门弟子，还能不是一个5岁小丫头的对手？别叫得凶，有本事上擂台呀！好，既然你们傅家找死，那我就成全你们。小丫头，上擂台。师弟，靠你啦！师姐放心。和灵宝斗法要遵守规矩哦。什么规矩？就是让灵宝300招动一下，就算你输。你们此前和他斗法都遵守了这个规矩？蠢货，明知道是傅云修在暗中出手，还不还手让300招，这不是给傅云修暗中准备的时间吗？哦，我知道了，小丫头刚才拖延时间，就是为了让傅云修暗中出手。好你个死丫头，你居然敢算计我！你们怎么就不愿意承认自己做的事实呢？姐，你赶紧的帮我好好教训教训他。姐姐，你身为江州第1高手，对付一个5岁的小娃娃，不会一点高手风度都没有吧？姐，你可千万别上他的当啊！你们怕傅云修出手，我可不怕。傅云修，我会让你知道，在绝对的实力面前，所有的阴谋诡计都不堪一击。出手吧，300招，让你又如何？姐姐，你虽然长得丑，但人还怪好的啦。闭嘴，出手！那灵宝来了。老东西，你们傅家的末日到了。孙子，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喽！你祖奶奶是怎么大显神威的？死到临头还嘴硬！这怎么可能？嫣然小姐也被一招秒了。即使是傅云修亲自出手，也不过只能和嫣然小姐势均力敌而已啊！难道这个小丫头真的是绝世高手？哇，就是一招秒！师弟好棒，有师弟在暗中出手，江州第1高手也不是灵宝的一招之敌。哎，姐姐，这个江州第1高手和别的人也没什么区别呀，跟别的人一样，都扛不住灵宝一招。傅云修，你隐藏的好深，竟然偷偷突破到了金丹。金丹？什么？傅云修他突破到了金丹？怪不得他能背后出手，一招秒掉嫣然小姐。原来傅云修早就到了金丹境界。傅云修，你作弊！金丹修为师不允许参加斗法大会的。赵小姐，
我早已丹田破碎，怎么突破到金丹，又怎么暗中出手呢？笑话！你的意思是我堂堂青云门内门弟子筑基巅峰高手，会打不过他一个5岁的小奶娃？5岁的小娃娃怎么了？我们家小祖宗厉害着呢。就是5岁小丫头一拳干翻你，就这还江州第1高手呢。姐，人长得丑一点没关系，实力弱一点也没关系，那一定要认清现实啊！死丫头，闭嘴！等我收拾完傅云修，再来找你的麻烦。傅云修，你不是说自己丹田破碎吗？你敢不敢让人检查？有何不敢？那就再加点赌注如何？赌注金额500亿。多少？500亿？既然赵小姐想送钱，自然可以。姐，她是金丹修为，可隐藏之下，你查不到她的真实状况。自然不是由我来查。长老，劳烦您出手。长老是我师父派来保护我的，乃是金丹中期修为。傅云修，你自以为突破了金丹就能在我面前隐藏修为，可是如果由金丹中期的长老出手，我看你还能怎么隐藏？好啊，只要张老出手，傅云修，你定无所遁形。傅云修，赶紧交出500亿！拿出500亿，即使是傅家也会元气大伤啊！小丫头，你不是很嚣张吗？嘿，等一下我就叫人来挑战你。没有傅云修，我看你还怎么嚣张！死丫头，本少爷的钱可不是那么好拿的。糟了，是冲着李某的钱来的。师姐，你还能扛得住吗？师姐放心。傅云修，你自以为突破金丹就能暗中掌握一切，没想到我身边还有个金丹护卫吧？我确实没有想到。那你还在等什么？还不快点展露你的金丹修为！赵小姐，云修早就是废人一个了。死鸭子嘴硬！长老，劳烦您出手。赵小姐放心，在老夫的火眼金睛之下，他不可能隐藏修为。如何？傅一修是不是突破至金丹？傅一修果然丹田破碎，已经是废人一个。什么？这不可能！傅云修是个废人的话，那到底是谁在暗中出手？不会是你吧，老东西？不可能，你年轻的时候就受过伤，终身无望筑基，更不可能是金丹。师弟好厉害呀，这都没被发现。明宝要好好配合师弟演戏，这不能是灵宝自己厉害吗？这不可能，我可是青云门内门弟子，绝不可能打不过你个5岁的小娃娃。赵小姐，老夫一直在暗中观察，刚刚那个小丫头出手的时候，老夫并未发现有人暗中出手。什么？什么？这岂不是说，这个小丫头是凭借自己的实力打败了我姐？这一个5岁的小娃娃，凭借自身实力一拳秒杀，筑基巅峰，这是什么妖孽啊？傅家从哪儿找来这么一个小神仙呢？灵宝就说了，灵宝厉害着呢。你不许走，500亿，你还没给拿？你敢找我要钱？不会吧，姐姐，你也要赖账？长得丑，实力弱，没有自知之明，还喜欢赖账，你这样子会嫁不出去的。你找打！可是姐姐打不过灵宝啊！你，长老啊！
不会吧？你也要叫人？大不过就叫人，是你们家祖传的吗？把他给我抓回青云门！你不将我的打回个5岁小娃娃，还要搬出一个半截身子露腿的老头儿！废话少说，今天你必须和我回青云门。姐姐，能不能商量一下？万一你不要了，你别把林宝抓走好不好？哼，刚刚的事也催你办，你别气林宝太师啊，最多催你3/4。绝对给林宝不要讲了，能放林宝走了吗？休想！赵嫣然，难不成你想破坏斗法大会的规矩不成？规矩向来是由强者制定的。我傅家所有资产都给你，放过大师姐。傅云兄，你当我傻？如此妖孽要是成长起来，岂还会有我赵家的活路？你还要不要脸啊？对一个5岁小丫头下手啊？有什么事冲我傅家来？他不是我傅家的人。现在想要撇清关系，晚了。长老，出手吧。师姐，这一切肯定还在你的掌控之中，对吧？大师姐，对不起。完了，林宝被人抓走了。师傅啊，师傅，林宝没办法帮你转圈入圈的。师傅，那个一定要躲好呀，千万别被人打断腿呀。林宝这一走，不知道还能不能回来了。小丫头，跟我走吧。有没有可能？你看在林宝这么可爱，都算是放过林宝呀？哼，你以为呢？哼，倚老欺小，比我师傅还不要脸。既然这样，那林宝就没有别的选择了。小丫头，你是要对我出手？师傅说过，小丫头没有懦夫，所以你想要抓走林宝，就得先打败林宝。小丫头，你年纪轻轻，可以筑基无敌，已经够妖孽了。但是老夫告诉你，筑基和金丹之间的差距犹如天地之别。这样，老夫也不欺负你，我站着不动，让你打。你要是能让老夫后退一步，老夫扭头就走。真的？老夫一言既出，驷马难追。那林宝可就不客气了。我怎么觉得这一幕这么眼熟呢？该不会？哎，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一个5岁的娃娃能打败筑基，还能打败金丹不成？他要是能够打败长老，我赵家的家产全部都给他。哇，真的？真的？你如果真能打败长老，我赵家的家产给你又如何？赵家家产一定很多吧？如果能拿到，应该就能帮师傅赎身了。可是林宝这个练气，怎么打得过金丹呢？师傅呀，你能听见林宝的呼唤吗？如果能听见的话，就赐予林宝力量吧，让林宝站起来，赶紧赎身。林宝出手了，说好的你不还手。尽管来。人家，这不可能，这不可能！什么？连长老都扛不住这个小丫头一拳？我就说刚才那一幕很眼熟吧？5岁小奶娃一拳打飞机关，这到底从哪冒出来的妖孽啊？人呢？那么
么大一个人跑哪去了？姐姐，你看见刚刚那个老爷爷了吗？欺人太甚！嗨，姐姐，明明是你们这群大人不知羞，联合起来欺负我一个5岁小丫头，你还说灵宝欺人太甚？姐姐，你好无耻哎！大师姐说的对，这赵家的人啊，一个比一个无耻。师姐，你看见刚刚那个老爷爷呢？被师姐你打飞了。真的？原来这一切还在师弟掌控之中。刚刚师弟只是逗逗灵宝而已。坏人，你看到了吗？刚刚那个爷爷被灵宝打退之后，说走就走，不像你说话不算话。傅云修，你们傅家给我等着！你不能等！死丫头，你想干嘛？钱没给呢，你说的要把这个赵家的钱都给我。可笑！你知道我赵家全部产业有多少吗？一定很多吧？我赵家传承100年，资产足足有3000亿。3000亿，好多个零啊！这么多钱，一定够给师傅赎身了吧？你想要我赵家全部资产，不怕被撑死吗？哎呀，怎么可能？在别的方面呢，灵宝可能没自信，但在饭量这一方面，灵宝有绝对的自信，灵宝可能吃了呢。我赵家全部资产，就算我赵嫣然给你，问问傅云修他敢不敢要？只要赵小姐敢给，我自然敢收了。你们做梦！这死丫头，你敢打我！是你先来灵宝的大的，你给不给钱？给，我还打你哦！要钱是吧？可以，但只有赌注的500亿，其他的想都别想。你们这些大人怎么老是说话不算话？算了，谁让灵宝大度呢？就勉为其难的只收你500亿好了。傅云修，这么大的胃口，小心被撑死。那就不劳赵小姐费心了。你怎么又打我？哎呀，姐姐，灵宝看你一只眼睛黑，一只眼睛白，不对称，你把爸爸你来，你看现在就好的啦。姐姐，你没事吧？用不着你在这虚情假意。哎，姐姐，虽然你长得丑、实力弱、人品差、身体虚，浑身上下找不到优点，但你要相信，灵宝是真的在关心你，你可千万不要有事啊，不然灵宝的500亿找谁要去啊？傅云修，你们傅家会后悔的。姐姐，你可千万要保住身体，就算不想活了，在把钱给灵宝之前，一定要好好活着呀！哎呦，谁能想到在这江州竟然有人能让赵嫣然如此狼狈？更意想不到的是，能让赵嫣然这么狼狈的，居然是一个5岁的小娃娃。傅云修，你们傅家的末日要到了。如果我猜的没错，你早已经突破到了金丹后期境界，所以才能暗中出手，一招秒杀张老。你隐藏得如此之深，由此可见你图谋甚大。但可惜你遇见了我，我已经将这里发生的一切都传回了青云门，你就等着青云门的雷霆之怒吧。傅云修竟然早已突破金丹后期，怪不得刚才暗中出手的时候，我竟然没有察觉到丝毫的异样。金丹后期又如何？江州乃青云门地盘，青云门门主青云子乃元婴后期修为，区区金丹在元婴面前犹如蝼蚁。得罪赵家，傅家也许还有活路；惹怒青云门，傅家这次完蛋。死丫头，
我就说嘛，你怎么可能一招就秒杀了金丹？原来还是傅云修在暗中出手啊！不过，你的好日子马上就要到头了，等青云门找上门来，到时候我看你还怎么嚣张！明早有师弟才不怕呢，这一切肯定都在师弟的掌控之中。姐姐，你身后还有多少人啊？哎，你都得一起叫出来吧，免得一个个的浪费时间，和葫芦娃救妍妍似的。好大的口气，死丫头！你可知青云门门主乃元婴后期修为？哈，小小原因，一拳打飞！你问问你的靠山傅云修，敢不敢说这种话？灵宝一个人出手就够了，不过先说好，打飞一个500亿。姐姐，叫准备好枪。你无可救药，傅云修，你们傅家本死吧！死丫头，好好珍惜你的最后时光吧。哼，原来灵宝一拳都扛不住的手下败将。你行，你给我等着啊！面对青云门，还敢如此嚣张？我看你们傅家怎么死的！嘿，你信不信我先给你一拳啊？小丫头，等你们傅家完蛋了，有你们好看！小祖宗牛掰！哎，没有啦，都是师弟的功劳。师弟，我们什么时候去干那个青云门门主啊？灵宝已经迫不及待的要感受一下一拳打飞元婴大人的感觉啦！大师姐，元婴，你打得过吗？哎呀，灵宝只是个练气，怎么能打得过元婴呢？当然全靠师弟啦！可是我哥……师姐放心，一切有我。师弟好棒棒！哥，先回家。走。哥，都到这个时候了，为什么不问清楚大师姐到底是什么修为啊？不用问了，根据大夏修仙史记记载，曾有绝世天骄幼年入金丹之境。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大师姐就是这样的天骄。大师姐是金丹，那我们怎么对抗青云门啊？大师姐是逍遥宗的希望，我们绝对不能连累了她。我听闻青云门门主出关，恰逢他250岁大寿，我们去青云门门主的寿宴上负荆请罪。如果得到青云门门主的宽恕，危机就自然解除了。你们说有没有一种可能，连元婴都不是咱们家小祖宗的对手啊？绝无可能。幼年入金丹已是极境，5岁元婴，简直就是天方夜谭。那是你眼界窄，我觉得咱们家小祖宗啊，就是这么妖孽。爷爷，你别胡闹了。清月，你去查一下如何才能参加青云门门主的寿宴。好，我这就去。你们不信咱们家小祖宗能干倒元婴，我信。我觉得我们家小祖宗就是天下无敌。一更里呀，月照花墙啊！这小祖宗怎么突然来电话了？他不该是要回来吧？老头子，我才过几天逍遥的日子，不行，不能让他回来。灵宝，怎么了？师傅，你说话声音怎么那么小？外面有债主追杀师傅，师傅正躲债呢。啊，师傅，灵宝在山下赚到钱了，灵宝帮你还债。啊，灵宝，赚了多少钱啊？我赚了1000亿呢。1000亿灵石啊！灵石？那是什么呀？就是你在山上打水漂那玩意儿。原来那个闪闪的东西叫灵石啊！灵宝啊，你在山下赚的是钱，这要是把钱换成灵石的话，1个亿才换1块灵石，你这才赚1000灵石，也不够帮师傅还债的呀！啊，一个亿
只能换1颗零食啊！1个月、2个月、3个月。师傅，要不我们去湖里挖零食吧，把灵宝人的零食都挖回来，是不是就够还债了呀？不行，咱这逍遥峰早就拿去抵债了，那些零食已经是别人的了。灵宝啊，你就在山下努力赚钱啊！那个追杀师傅的债主来了，我不跟你说了，师傅要跑路了啊！挂了。差点露馅儿。列祖保佑啊，让那个小祖宗不在山下待几天，不然逍遥峰真的要被他吃空了。怪不得师傅欠那么多钱，原来都怪灵宝呀！师傅你放心，灵宝一定赚钱帮你还债。哎这1颗零食，那一个赵家就值3000零食了。先定小目标，把赵家换成零食，帮师傅还债。老爷爷似乎受伤的样子。爷爷，小丫头，你不要过来，我周身灵气暴乱，你若靠近我，就必死无疑。爷爷，你还好吗？这暴乱的灵气消散了。不要！我体内爆炸的灵气，这个刺激会让我爆体而亡。无命休息，只可惜连累了这个小丫头。爷爷，你体内里的灵气好爆炸，你爸爸帮你。你就这么挥挥手，我体内爆炸的灵气就平息了。这小问题。小问题。这儿。着火入魔，对任何一个修炼者而言，都是九死一生才能度过的劫难。这小娃娃却能挥手间理顺我体内的灵气，要不是修为远超于我，就是体质特殊，一个小奶娃修为就是炼气顶天了。那也就是说，他是特殊体质。爷爷，你还好吗？年纪轻轻就已经是炼气了，又是特殊体质，这种天才一定要收入我青云门才是。哎，小丫头，你可愿意拜我为师啊？不行，我已经有师傅了。如此天才不能收入我门墙，可惜了。哎，小丫头，老夫青云子，你救了老夫一命，日后无论你遇到任何麻烦，尽管报上老夫的名号。报你名号就可以解决问题啊！在这江州一亩三分地，老夫青云子的名号还是管点用的啊！哇，这太好了！有个姓赵的欠了灵宝3000减500，欠了灵宝2500亿，你能帮灵宝要回来吗？这小丫头，老夫的人情那可是非常珍贵的，你已经这样用了。可是灵宝真的很缺钱啊！小丫头，你到底缺多少钱呢？我可以。麻烦，你为何苦紧追我不放？魔宗复兴，必将席卷天下。青云子，你要不加入我魔宗，要不死。魔宗无恶不作，老夫就算是死，也不会加入你们魔宗的。那你就去死！这一次，我不会再让你逃跑。
爷爷，你很怕他吗？这魔凤乃是元婴巅峰级修为，老夫即便是没有受伤，也不会是他的对手。更何况，老夫现在已身受重伤，老夫恐怕今日就要交代在这儿。魔凤，老夫可以死在这儿，但是这小娃娃他可是无辜的，让他走。无辜，魔宗眼中没有。小娃娃，对不起了，你救了老夫一命，老夫却要连累于你。爷，你在说什么呢？一只小野鸡啊，有梦。什么？小野鸡？对呀，你爸在山上的时候，天天烤着吃，可好吃了呢。啊，烤着吃啊，还天天吃。对呀，不过这只看上去太瘦了，品种似乎也不好，干不拉几，黑黑的，估计也不太好吃。黄毛鸭，你找死！小丫头，魔凤被激怒了，我想办法拖住他，快跑！能跑多远跑多远，咱们能活下来，就看你自个儿的造化了。走！哼，我才不等，我要吃烤鸡。这小丫头莫不是脑子有点问题？黄毛鸭，我杀了！小心！山下的烤鸡，猴子都送上门来。我就说嘛，一只小野鸡没什么可怕的。小山鸡，那可是元婴巅峰境界的魔凤，可以追着我杀。你就挥手，它就变成了一只鸡。对呀，不过这只看上去没有山上的好吃。那加咖喱它。咖喱它，白白汤咖喱它。哼，果然没有山上的香。算了，就将就着吃吧。挥手间，竟拿元婴巅峰境界的魔凤当烤鸡，还这么嫌弃，我这是遇到哪位神仙了？我刚刚竟然还想收他为徒。爷爷，给你个鸡腿吃啊！青云寺拜见前辈，不知前辈如何称呼？爷爷，你怎么突然跪下？快起来啊！前辈，刚刚是我有眼无珠，不识泰山，冒犯了前辈，您大人就大了，千万不要和俺一般见识。爷，你在说什么呢？林豹才5岁，怎么能当你的前辈呢？快起来啊！你5岁？准确来说是5岁零5个月了。难道这位前辈在隐藏身份，游戏红尘？爷爷，吃您把好的鸡腿，可好吃了。多谢前辈。没想到，我能在有生之年，竟然能够吃到这元婴巅峰级魔凤的腿儿。一只鸡腿就能让我的伤势痊愈，而且还有所精进。机缘，这就是我青云子的绝世机缘呢。青云子愿为前辈你养老，求前辈收我为徒。啊，养老？
现在养老是不是擦了一下？糟了，说错话了。哎呀，前辈恕罪，都是晚辈说错了话。前辈，您可是寿与天齐，根本就不需要别人来养老。求前辈收我为徒，晚辈余生愿在前辈左右侍奉。可是灵宝他练气呀，不过你连一只山鸡都打不过，灵宝确实比你厉害。前辈您的意思，愿意收我为徒？不行不行，灵宝没时间收徒，灵宝还要赚钱还债呢。赚钱还债？前辈这种修为通天的人，还会欠债？你要是有钱的话，灵宝可以考虑考虑。这种前辈欠的债，一定是个天文数字，哪怕是把我整个青云宗都卖了，也不够9牛1毛的吧？不知前辈，您到底需要多少钱呢？算了，看着你也不像多有钱的样子，而且实力也不行，连一只山鸡都打不过，你就给我这么多好了。50万？好可怜的老爷爷，50万对他而言似乎多好多啊。那就50万。多谢师父大恩。肯定是师父看我可怜，只收我50万灵石。师父，不知这50万何时给您呢？这点钱你自己收着吧。师父，我知道这点小钱，对于您来说不值得一提，但是这无论什么时候，只要你需要钱，我这几百万身价随时都可以给你。自己留着花好了，几百万这点钱对灵宝而言，毛毛雨了，乐乐回家。果然，像师傅这等高人，根本就瞧不上我这区几百万灵石的。师傅，等等我！根据打探到的消息来看，这青云门主不问俗事，所谓的寿宴也不过是青云门的长老们打着为门主祝寿的幌子来敛财罢了。但也有人说啊，此次寿宴青云门门主会亲自出席。无论如何都要参加此次寿宴，这是我们傅家唯一的生机了。要告诉大师姐吗？大师姐心思单纯，恐怕真以为我是什么绝世高手，就不要告诉她，让她平白担心了。哦，对了，参加寿宴有什么要求吗？青云门规定，参加寿宴必须要在青云拍卖行拍的一件宝物，当做进入寿宴的门票。这宝物越珍贵，座位就越靠前。调集集团一切资金，明天不惜一切代价拍下拍卖会上最珍贵的宝物。我这就去安排。大师姐，师弟，你刚刚说什么拍卖会？灵宝也要去。灵宝，看电视上的人在拍卖会都能捡了，灵宝也要去捡了。好，明天我们一起去拍卖会。灵宝也要去拍卖会了。奶奶，灵宝要喝奶粉。哥，你把大师姐一个人留在家里面，反而更危险。去筹集资金吧。好吧。老先生，你是？给你们介绍一下，这是灵宝新收的徒弟。徒弟？这人一副仙风道骨的样子，一看就实力不凡，竟然拜小祖宗为师。我猜的果然不错，小祖宗实力非凡。徒弟，他是我师弟，可厉害了呢。听师傅这意思，我这师叔比他还厉害。青云子拜见师叔。哎呀，老先生，快请起，我一个晚辈当不得你如此大礼。果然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啊！师傅装自己是5岁小娃娃，师叔呢装自己是20多岁的晚辈。多谢师叔。老先生，你刚刚说你叫什么？回师叔的话，我道号
青云子。青云子，这个名字怎么这么耳熟？青云门门主青云子，乃元婴后期修为。等等，你说你叫青云子啊？师兄，这名字有何不同啊？要不我改掉？大师姐，你怎么收了这么一个徒弟呀？没办法，他当时被一只山鸡追杀，我救了他，他就非要做我徒弟。你连一只山鸡都打不过呀？全靠师傅大发神威，救我小命，把元婴巅峰境界的魔凤叫山鸡，也只有师傅这种高人能做得到啊！看来是我想多了，青云门门主怎么可能连一只山鸡也打不过？大师姐，说我们出发吧。哎呀，去拍卖会啦！师傅，等等我，师傅。哎呀，如果我所料不差的话，小祖宗口中的山鸡一定不是普通的山鸡。哎，云修清月，你们两个还是嫩了点儿。世人皆醉我独醒，有了小祖宗，这次我们福家稳了。哎，等等我！什么破判断，这档次也太低了吧！九龙金宗，什么破玩意儿，也配上拍卖会？哇，这个好，这个好啊！金灿灿的，一定能卖好多钱。还是师傅您眼光好啊！此金尊大气磅礴，精美至极啊！看看这上面每一道花纹啊，都宛若羚羊挂角一般啊，浑然天成，实在是不可多得的艺术品呐！完美，实在是太完美了！啊，对了，师傅，不如就由我买下来孝敬给。哎，算了，你又买不起。哎，去这啦！看来师傅还是有一点点误解我呀，就这凡俗之物我还是能买得起的。啊，对了，我这就去筹集资金，等会儿拍卖会上多拍些东西孝敬师傅。师弟，这是我特意给你留的草莓蛋糕，可好吃了呢。谢谢师姐。哎，师弟，拍卖会什么时候开始啊？灵宝要等不及来啦！可笑，黄毛丫头一个，先断了奶，再来学人捡漏吧。哎，姐姐，你还没死啊？你敢咒我？没有啦，是我之前看你身体那么虚，还以为你过不了一夜呢，没想到你生命力那么顽强。嫣然小姐当然没事儿，倒是你死丫头，你的好日子到头了。哎，姐姐，你还有吗？要不要灵宝帮你支地呀？一次只要50亿。你找打！哎，姐姐，你要给灵宝收钱？哦，不对，是要和灵宝斗法。虽然姐姐这样有点以大欺小，但谁让灵宝大度呢？就勉为其难答应你了。这样赌注还是500亿，好了。这样赌注还是500亿，好了。你休想！那就400亿，300亿，200亿，100亿不能再少了。懒得搭理你。哼，什么嘛！就这还夹着第一高手呢，连我一个5岁小娃娃的挑战都不肯接受。我看你别修炼了，回家当红薯去了你。区一个黄毛丫头，也敢在我师妹面前叫嚣？师妹，你放心，我帮你教训她。哎，你要和灵宝斗法？斗法？
和你一个小孩子斗法，传出去岂不是让人笑话？今天我就把话放在这儿，我就站在这儿不动，让你干什么？哎，你下一句是不是想说灵宝随便出手，只要你退一步就算输？当然不行，师兄，万万不可！师妹，区区一个黄毛丫头，怕什么？师兄，原来你就是藏在暗中的傅云修啊！门主寿宴过后，就是你的末日。哎，你要不要和灵宝斗法呀？打赢了灵宝就500亿哦。你当我傻，站在这里挨打？哎呀，哥哥，灵宝才5岁，只是个力气的，你随便一招，灵宝都打不过来。如果实在不行的话，灵宝让你招，2招，3招，不能再多了。哎呀，你怎么这么怂啊？你还是不是一个男人啊？这样吧，你让傅云修离开，我就跟你斗法。不行，师父交代过，让我保护好师弟，所以师弟不能离开我的视线范围内。你当我傻？到底是谁在保护谁？大笨蛋好像变得有点聪明了，没那么好骗了。不行，得想想别的办法才行。我们人还在这儿呢。哼，没关系，以你们的智商，就算知道这是一个陷阱，也会往里面跳的。哎，小丫头，你不是想跟我比吗？我答应你。哇，好呀，灵宝说话算话，让你3招。师兄，别中了他的激将法。放心，我没那么蠢。小丫头，咱们不比斗法，咱们比鉴宝，赌注3000亿，你敢吗？鉴宝，没错，青云拍卖会之前是鉴宝大会，这里所有的物品都是青云拍卖会从天南海北收集而来。曾经有人在这里捡漏一件法器，价值上万亿，从此一飞冲天。你不是想捡漏吗？那我们就比一比谁的眼力好，谁选到的宝贝最贵，你敢吗？师姐不可，这所谓的鉴宝会其实就是青云门放出来的一些垃圾，想要在其中找寻宝物，简直就是难如登天。怕了？刚才那嚣张劲儿呢？啊？赵嫣然，他到底是谁啊？王浩然，我师父的儿子，也是我师兄，堂堂青云门长老之子，恐怕早就跟工作人员勾结，知道这鉴宝会里面有什么宝物。你用这种手段来陷害我大师姐一个5岁小丫头，你可真不要脸啊！怕就是怕了，哪来那么多借口？有光的就是宝贝，一共有3件宝贝。小丫头，看这么久，看出来哪个件宝贝了吗？看出来了，不愧是鉴宝，果然有宝贝。那你说说，哪件是宝贝啊？灵宝发现的宝贝，可不能告诉你。那这样是宝贝。果然是黄毛丫头，眼中的宝贝都是一些华而不实的赝品。既然选到了宝贝，那敢不敢跟我比一比？可是哥哥，灵宝没学过鉴宝，你一看就是鉴宝经验丰富，灵宝和你比，岂不是必输赢吗？哥哥也没学过鉴宝的，捡漏完全凭的是运气。怎么，你不相信自己的运气吗？哎，师傅说了，灵宝的运气超级无敌逆天好。
好，既然你的运气超级无敌逆天好，那你敢不敢跟我比一比？赢了可是有3000亿的。那我们要怎么比呀？简单，我们就一人选一件宝贝，谁的宝贝价值高，就是谁赢。那能不能让林宝先挑啊？当然，让你先选又何妨？这样吧，别说我以大欺小，我让你选3件，只要你3件宝贝加起来超过我1件的价值，我就算你赢，怎么样？哇，哥哥，你人真好啊！大师姐，别上当啊！那些所谓的宝物不过是一些虚有其表的赝品，你拿这些赝品去跟他比，必输无疑啊！没关系，林宝对自己有信心。哎，对了，小朋友，你有3000亿吗？3000亿，林宝赢了你就有了。可笑，区一个黄毛丫头，3000亿都没有，你拿什么跟本少爷对赌？滚回家喝奶去吧！谁说我们家小祖宗没有3000亿啊？压上我们整个富家够3000亿吧？看到了吗？林宝有钱，现在可以了吗？林宝要去选宝贝了。你说的让林宝先选3件。你放心吧，本少爷一言九鼎，说出去的话绝不反悔，尽管去吧。大哥哥，你人真好，这下就能入账3000亿了，也就是3000个灵石。解救师傅，赎回逍遥峰，指日可待，加油！师兄，那可是3000亿啊，你怎么能让他先选呢？还先选3件，他把之前的宝贝都选走了怎么办？放心吧，这里面只有1件宝贝，只有我知道在哪。这小丫头必输。师兄神机妙算，师妹佩服。死丫头，让你嚣张，待会儿看你怎么过。爸，你怎么也跟大师姐一起胡闹啊？那可是3000亿啊！你懂什么？小祖宗既然答应了对赌，那就是小祖宗肯定发现了宝贝。这次对赌，小祖宗赢定了。大师姐才5岁，她能懂什么鉴宝啊？肯定是被一些华而不实的赝品给迷花了眼啊！赝品？宝贝？哎呦，不过是花非花，雾非雾罢喽。什么意思啊？意思是，你这个傻瓜看不明白的东西，小祖宗一定看得明白。哥，你看吧。好了，事已至此，就看大师姐如何发挥了。让一个5岁的小丫头在垃圾当中选宝贝，傅家真是老的被驴踢了。就是这王浩然呐，乃是青云门长老之子，肯定知道这鉴宝会上的最珍贵的宝贝在哪儿，根本就没人能赢过他。哎，那不是白捡3000亿吗？你看，那小丫头要选宝了。嘿，我猜的没错，那小丫头选的都是华而不实的赝品。这是大师姐，那是赝品，别选别选。这是林宝选的第1件宝贝。果然，大师姐根本不懂鉴宝，选了个华而不实的赝品当宝贝。完了完了！我说什么来着？一个黄毛丫头哪懂什么鉴宝啊？但凡有点眼力的人都知道，这白玉观音虚有其表，华而不实。只有这小丫头才会把它当宝贝。师兄威武，帮我出了一口恶气。师妹莫急，先让她傅家破产，再收拾她。我要让傅家还有这小丫头全部跪在你面前，任你处置。谢谢师兄。这个白玉观音，林宝选了，你可不能抢。你放心，你选的垃圾，没人跟你抢。哎，这才不是垃圾呢，这是林宝的宝贝。这小丫头要选这幅画，这幅画呀，我上午还在研究，根本就是一幅画技拙劣的仿品，只不过它的外表华丽了一些，只能骗一些不懂行的傻子。
呀，这不傻子来了吗？你们再看看富家大小姐，都绝望了。这是灵宝选的第2件宝贝。果然，这小丫头啊，眼中只是那些华而不实的赝品。完了，傅家要破产了。傅云秀，你们傅家完了，赶快去变卖家产去吧。这不还有最后一件宝贝没选吗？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呢。以这小丫头的眼光，选中的最后一件宝贝肯定也是赝品。怎么，你们还期待着她选出宝贝不成？那可不一定，万一大师姐最后选中一件珍宝呢？准备好出3000亿吧。第3件宝贝选好啦！这小丫头疯了吧？嘿，这第3件宝贝你就选了这么个玩意儿？哎呀，笑死我了！我见过蠢的，没见过有这么蠢的。这小丫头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呀！傅清月，这就是你期待的珍宝啊！笑死我了！选了个垫脚石当宝贝，你这跟送我钱有什么区别？小丫头，不如你直接认输，给我3000亿得了。才不是垫脚石呢，这是这里面最珍贵的宝贝。笑死了！头一次听说有人把垫脚石当宝贝，这下彻底完了。大师姐怎么能选一块破石头当宝贝呢？一块垃圾石头，能有什么价值啊？什么垃圾？那是绝世珍宝。爸，你老眼昏花了呀？那明明就是一块石头啊！你看这石头是石头，这说明你的修行不够。那你看那石头是什么？也是石头。你还说我啊？这说明我的修行也不够。不过，咱们家小祖宗可就不一样了，修行肯定够。爸，行了，小丫头，该我选了。这还比什么？王少随便挑一件宝贝都能赢啊！我选这一件。什么？哎呀，王少只选了一个普通的木盒。哎呦，这明明随便选一件宝物都能赢，王少干嘛偏偏选一个木盒呀？师兄，师妹莫急，这盒子内啊，另有乾坤。你们都看好了。玉光琉璃盏，这可是商周的玉器，价值100亿呀！哎呀，后悔呀，我白白错过这么一个捡漏的机会。哎呀，就你，再给你一次机会，你也一样要错过。你以为谁都有王少那独特的眼光吗？那倒是啊，唯独像王少这样，见识不凡的青云门高徒，才能在一堆垃圾当中就发现珍宝。各位过奖。小丫头，看见商周玉器价值100亿，你这3件垃圾凭什么跟我的商周玉器比呢？现在你认输了吧？傅云秀，你们傅家完了，赶快去变卖家产去吧。该变卖家产的是你们才对，灵宝的宝贝可比你们值钱多了。哼，笑话。你选的3件宝物，前2件就是华而不实的赝品，最后一件更是一文不值的破石头，凭什么跟商周玉器相比呀？嗨，就是啊，一个黄毛丫头懂什么鉴宝啊？哎呀，拿些赝品和垃圾当宝贝，可笑至极呀！傅云秀，快把你们家黄毛丫头领回家喝奶去吧，别在这让人贻笑大方。你们胡说！灵宝的宝贝才是最值钱的。死丫头，你还嘴硬！好了，既然这小丫头不死心，那就请鉴定师来了。鉴定师来了，王少，这就替你去鉴定。
商周玉器保存得如此完美，绝世珍品呐、价值100亿。这什么垃圾，分文不值。小丫头，现在你还有什么可说的？他胡说，灵宝选的宝贝最值钱了。就这3样垃圾还值钱？你是在搞笑吗？哼，值钱！不信我给你看。爷爷啊，过来，砸了它。你确定，小祖宗？哎，确定。好嘞，你们闪开！这白玉观音里面居然另有乾坤！照这架势，这白玉观音里边的宝贝真是价值不菲呢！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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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哈哈哈哈！要是我没记错的话，这白玉观音放在鉴宝会就5、6年了呀，怎么就没有一个人发现其中有宝呢？哎呀，我们一群人眼光，居然还比不上一个5岁的小丫头。小祖宗威武！我就说嘛，咱们家小祖宗眼光独到，选到的都是绝世的宝贝。怎么样，我没说错吧？大师姐竟然真的懂鉴宝。师兄，这可怎么办？着什么急？去鉴定。唐代金佛，价值10亿。啊？你胡说！那金佛丹本身价值就值10亿，而且还是古董，至少价值20亿。在青云拍卖行，我就是权威，我说值多少，它就值多少。才10亿，而我师兄的琉璃盏价值100亿，还是你们输了。哼，你宝还有宝。这就是一幅普通的画嘛。卷轴也是实心的，并未藏有物品。小丫头，听到了吗？这就是一幅普通的画。灵宝的画才不普通呢。什么？这竟然是画中画！这是唐代画家唐寅的千里江山图，绝世珍品，绝世珍品呐！仅此一幅画就价值50亿以上了。这小丫头还真是真人不露相啊！灵宝就说是宝贝吧。你们都是瞎子吧？这种珍宝怎么会流入鉴宝会？王少息怒，这个全部算起来也才60亿，这比不过你呀。是啊，师兄，这小丫头不过是运气好罢了。白玉里面有金佛，画里面有名家字画，就这一块垫桌角的破石头，难不成还真有宝贝不成？你给我说实话，这块石头是哪里来的？里面到底有没有宝物？这就是仓库角落里捡的一个垫脚石，平时是拿来垫桌脚的，这绝无宝物。小丫头，我承认你运气好，捡到了2件宝贝，不过你这2件宝贝加起来也比不上我那琉璃盏。哥哥，
灵宝还剩下一个宝贝。笑，一个破石头能是什么宝贝？最后这个宝贝可是灵宝最值钱的宝贝。可笑至极！凭运气捡到2件宝贝，真以为自己运气无敌了啊？捡了个破石头就说里面有宝贝。今天我把话放在这儿，这块石头里面要是有宝贝，我就跪下来叫你一声奶奶！我呸！你算个什么玩意儿，也配和我同辈？哎，叫奶奶就算，只要输了别赖账就行。放心，本少爷绝不赖账。那你可看好了。哎呦，这见多脚的石头，真有宝贝呀！照这架势吧，这石头里的宝贝也价值不菲呢。哎，鉴定师，鉴定师，你快鉴定一下这是什么宝贝啊？鉴定。去呀！哎呀，这什么呀？这到底是什么？你快说呀！我。堂堂青玉门长老之子，该不会输不起吧？说，这是绝品玉髓，乃是炼制法器的主材料，价值1000亿。耶！什么？这块破石头价值1000亿？谁能想到，一块垫桌脚的石头，它能价值1000亿？嗨，我之前还以为这块石头它是个垃圾，我呸！我才是个垃圾呢！我也垃圾，我垃圾。谁说他不懂鉴宝？他可太懂鉴宝了。爸，我现在终于信你说的了。对，是我修行不够。我就知道咱们家的小祖宗那是永远没有错。灵宝的宝贝值1060亿。你说啦？鉴宝会里怎么会有绝品玉髓？你们都是瞎子吗？这谁能想到啊？一个垫桌子的石头里会有绝品玉髓？这不怪我呀，王少，我已经提前告诉你们，绿光琉璃盏在那儿了。哦，你给我闭嘴！哥哥，这要不要脸啊？跟我一个5岁的小丫头比，还作弊！哎呀！果然是一丘之貉呀，都这么无耻，还愣着干什么？给钱啊！你们该不会无耻到连这绝品玉髓都要贬值吧？这么多人可看着呢。你不会吧？不会吧？堂堂青玉门长老之子，该不会输不起，给不出钱吧？呀，真给不起钱啊？那要不去变卖一些家产？师兄，怎么办？我告诉你们，我爹可是青云门的长老，在这江州没人敢跟我要钱。哎呀！这么说，你是要赖账？本少爷，我就是要赖账。你能把我怎么样？小兔崽子，你敢打我！哼，长得丑，实力弱，脑子笨，还赖账，不打你，打谁啊？小丫头，我爹可是青云门长老，元婴修为。你爹来了也一样挨打。
你给不给钱？说给。师兄，哥哥你人真好啊！你给他3千亿。我，快点！此次寿宴恰逢是门主250岁寿辰，门主他老人家极有可能亲自出席。我的钱必须留在拍卖会上，拍下最后一件重器，求得跟门主见面的机会。你放心，寿宴过后，我保证他傅家把这3000亿翻倍吐出来还给你啊！好，我现在去筹集资金。哎呀，拿个3000亿都那么费劲，还在这里跟灵宝比试呢。我看还是回原台里凑凑去吧。快点！师兄，我变卖了赵家所有的资产，也只筹集了2900亿。行吧，剩下这100亿，拿着商周玉器抵了。哇，哥哥，林宝刚刚还说你人好了，怎么突然变坏了呀？比我这垃圾都100亿，林宝才不要呢！你胡说，这是商周玉器，怎么可能是垃圾？哥哥，你说说你，全身上下的那么多缺点也就算了，还眼瞎，你这样子以后怎么娶得到媳妇儿啊？死丫头，你在这胡说什么？这是玉光琉璃盏，乃是商周玉器，大家有目共睹，怎么可能有假？要是有假呢？王少放心，老头子鉴宝了几十年，这匣中藏珠的宝物我看不出来，但是这毫无遮拦的宝物，老夫绝不会走眼。这玉光琉璃盏就是商周玉器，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它也是价值100亿。好，我再信你。如果这个是假的，我就再给你3000亿。哇，大哥哥，你人真好呀！林宝喜欢你。大哥哥，看上去你没那么丑了，感觉水也多了。闭嘴！这商周玉器要是没假呢？没光，肯定是假的。没假，那3000亿，林宝就不要喽。好，一言为定。大师姐，不可冲动啊！放心吧，林宝有把握。你确定有把握？王少放心，这小丫头之前不过是运气好罢了，真比起鉴宝来，老夫这几十年的鉴宝经验，还比不过这个黄毛丫头。她输定了。那玉光琉璃盏我看了，一眼睁，绝对不可能是假的。好不容易赢得的3000亿啊，又得还回去喽。哎呀，我原本以为这小丫头真的懂鉴宝呢，哼，难不成啊，她全是靠运气啊？哎，大师姐怎么就这么冲动啊？3000亿，那可是3000亿呀！你懂啥？小祖宗自有分寸。爸，你看那玉光琉璃盏像赝品？我仔细认真的一端详，我看着也像真的。那不完蛋了吗？哎，我们看着像真的不一定是真的，小祖宗看着像假的，那就一定是假的。爸，你小丫头，在场的所有人都认为这个玉光琉璃盏是真的，你还有什么话说？你们这些人都和哥哥一样眼瞎吗？你，那宁宝
就勉为其难的让你们开开眼喽。100个亿呀！这是你居然把我的月光琉璃盏砸了！死丫头，你肯定是觉得自己输定了，就把这玉关琉璃盏砸了，想要耍赖。我告诉你，你休想！小奶娃一个，输了就耍赖啊！赶紧回家喝奶去吧。才不是耍赖！你们看，这绿光琉璃盏是假的。放大镜给我。玲珑鬼手，大夏2020年仿。哎呀，看！玲珑鬼手是谁啊？哎呀，玲珑鬼手啊，那可是古玩界的造假大师。哎，他仿制的作品那与真品是一般无二，哪怕是咱大夏国最顶尖的鉴定大师，哎呀，在玲珑鬼手的仿品面前，都极大概率的打眼。难怪我看着也像真的。这玲珑鬼手的仿品，整个大夏都没人敢说有把握辨出真假。这小丫头竟然一眼就能认出这玉光琉璃盏是假的。哦，合计这小丫头真的懂鉴宝啊。你不是说你有把握吗？啊！这不可能啊！老夫这几十年的鉴定经验，怎么会比不过一个黄毛丫头呢？灵宝赢了，所以你要给灵宝6000亿哦。你休想！你又想来着？这想要干嘛？不就是6000亿吗？我给你。师兄，给他6000亿，缺的钱我转给你。哇，哥哥你真好啊！6000亿转给你了。耶！姐姐，谢谢你，你人真好呀！哎，哥哥，你们还有多少钱呀？你还想干什么？我告诉你，我不会再上当了。哎呀，你们会的，灵宝都说过了，以你们的智商，就算知道这是一个陷阱，也会往你们骗的。没错，咱们走着瞧，拍卖会后有你们好看。拜拜，慢走啊，不上喽。师弟，灵宝又赚了6000亿。师姐真棒，小祖宗威武大气。不愧是大师姐，狠狠打脸那个赵嫣然那个贱人。哎，灵宝饿了，该吃东西了。我的徒弟呢？算了，吃东西下去。有了这6000个亿，我们可用资金都充足多了，一定可以在拍卖会下拍下重宝，见到青云门主。青云门门主为人正直，性格和善，只要我们能见到他，一定能化解此次危机。你们听说了吗？这次拍卖啊，要用灵石做竞价。不好，这次咱们出来都没带灵石，这该如何是好啊？青云拍卖会有兑现业务，1亿1000万兑换1颗灵石。那还等什么？赶紧换灵石去呀！走！我们立刻去把所有资产兑换成灵石。走。来让。傅云修上套了。师兄，你这是？一个小奶娃哪懂什么鉴宝呀？不过是傅云修在暗中操控罢了。先控制住傅家人，让这小丫头一个人参加拍卖会，
他肯定会认为拍卖会上的东西都很便宜，都想拍下来。到时候夫家付不起钱，就要承受来自青云拍卖行的怒火。青云拍卖行背后可是站着青云门的执法长老，连我都得罪不起的。得罪了青云拍卖行，不用等寿宴之后，夫家就完了。聪明，走。这次筹集了500万灵石，虽然这点钱对师傅而言不值得一提，但我一定要趁着这次拍卖会尽孝心，拍些师傅有兴趣的东西送给他老人家。师傅，师傅，师傅，你刚才去哪儿了呀？我那个拍卖会即将开始，请各位移步。哇，拍卖会开始啊！灵宝要去捡乐了。师傅，等等我，等等我，等等我，师傅，等等我，师傅，来，你坐这儿。浩然哥哥又要你啦！徒弟，你可要记住他。他虽然长得有点丑，但傻乎乎的，特别好骗。小丫头，你别得意太早，等会儿有你好看。哥哥，你要继续和林老对赌吗？徒弟，他这是刚被骗过，有点应激。可是他很蠢的。哎呀，晚点再骗他，他也要上当。我宣布，拍卖会正式开始。我们今天的第1件拍品，9龙金砖，起拍价10块。多少？10块。要是上说的果然没错，拍卖会上能捡漏。银宝出10块。这小丫头果然够蠢的，以为这里的10块是10块钱呢。我出50。100块。你休想和林宝抢。这小丫头是疯了吧？100块，那可是100亿呀！这9龙金砖最多就值80个亿，他居然花100亿去买，这种庸俗之物根本就上不了台面。花资金去拍这种俗物，哪有资金拍后面的重宝？100块，还有没有出价更高的？100块，成交。太好了，捡漏成功。捡漏，死丫，待会儿有你哭的。接下来开始我们的第2件拍品。800块，成交。第38件藏品归这位买家所有。疯了，这小丫头真的是疯了。38件拍品，她居然连1件不落的全都拍下了。我算了一下啊，38件拍品，那就是价值5000灵石了。这可是5000亿呀！就算再有钱，也不能这么花吧？我听说呀，之前的鉴宝队都是傅云修在幕后操控，那小丫头啊，不过就是推到前台的傀儡罢了。我就说嘛，一个小黄毛丫头懂什么鉴宝啊？这傅云修好不容易维护的大好局面，就让这小丫头给破坏了。没了这5000亿，傅家凭什么竞争最后的重宝啊？接下来是我们的最后1件拍品——至宝清心莲。这等宝物何等珍贵，就不用我再说了吧。竟然是至宝清心莲，那可是辅助突破的至宝，哪怕是金丹修士都有一些作用啊。拍下这件至宝，必然能在寿宴上大放异彩，面见门主。这清心莲我要定了。什么至宝啊，比不上魔凤1根毛，更别说和魔凤的胆相比。看上去很值钱的样子。至宝清心莲开始拍卖，起拍价5000。果然是好东西，起拍价都那么高。林宝出5000。1万。2万。这小丫头疯了吧？把傅家整个大包卖了，也没那么多钱了。他难道不知道在青云拍卖会上乱出价是会付出代价的吗？是啊，
他不会以为2万就是2万块钱吧？小丫头，你有那么多钱吗？您保有7000多亿呢，这点钱毛毛雨了。小丫头，你可真是太可爱了。疯了！这小丫头真的是疯了，她以为2万是2万块呢。富家完了，上一个在青云拍卖会上乱出价的，现在呀，骨灰都让人给扬了。就是啊，哥哥，现在的你不会连2万块钱都出不起吧？你本来就丑，现在又那么穷，以后真找不到媳妇了。哼，待会儿你就知道你闯了多大的祸。2万，成交！不要。傅云霄，落锤无悔，你来晚了。师弟，灵宝告诉你，灵宝刚刚捡了好多了，拍卖会上的东西很便宜呀。师姐，你一共拍了多少钱东西？灵宝拍了25000块的东西，这次赚大了。25000块，我们哪有这么多钱啊？傅云霄，拍卖会上落锤无悔，赶紧付账去吧！啊！哼，灵宝有钱，这点小钱哪用得着师弟帮付账？好大的口气啊！傅云霄都没有，你一个挡箭牌能有？这点小钱，灵宝当然有了。去哪付账？跟我来。师傅，不如给徒儿一次孝敬你的机会，让我去付账好了。行，反正没多少钱，你去得了。哎，谢谢师傅。哼，傅云霄，这小丫头以为2万块是2万块钱呢。哼，你们傅家呀，就准备承受来自青云拍卖行的雷霆之怒吧。今日之事，由我傅云秀一力承担，跟我师姐无关。可笑！今天你们傅家的人一个也别想跑。师弟，你们在说什么呀？灵宝怎么不懂？师姐，这里的1块指的是主管到。主管，这位就是我们拍卖会贵客。青云拍卖行的主管来了，你们完蛋了！原本还想着等寿宴之后再收拾你，现在看来，你啊都活不到那个时候了。莫慌，关键时刻小祖宗自会出手。爸，都什么时候了，你还想着？哎呦，你就是那位把拍卖品全部包圆的小贵客吧？小贵客，嗨，这小丫头都没钱付账，算是哪门子贵客呀？李主管，你搞错了吧？这小丫头在拍卖会上乱出价，付不起钱，她这是在挑衅青云拍卖行的威严，应该严惩。还有傅家也是一伙的，也不能放过。可姐姐，灵宝知道你们变穷了，但你们让灵宝变富了呀。灵宝现在要很多钱，这点小钱怎么会付不起呢？死丫头，还蒙在鼓里呢！李主管，快收拾他们！你打我干嘛？敢对我青云拍卖行的贵客不敬，打你算是轻的。师兄，李主管，您一定是搞错了。这个小丫头，她何德何能成为青云拍卖行的贵客？你这意思是，老夫已经老眼昏花到连谁是我青云拍卖行的贵客都分不清了？李主管，王浩然，我告诉你，这里是青云拍卖行，就算你爹在这儿，也不敢放肆。再敢对我行贵客不敬，就给我滚出去！小贵客，这人对你不敬，要不要我找人把他给扔出去？扔出去？不行！这么好骗的傻子，不对，是这么好骗的姐姐，也不对，是这么好的姐姐，很难找，怎么能扔出去呢？大师姐，你真的付完钱了？对呀，你哪来这么多钱啊？很多吗？这点小钱，毛毛雨了。
毛毛雨，这么多钱都抵得上好几个夫家了。在大师姐眼中只是毛毛雨，大师姐该多有钱啊！哎呀，怎么了？我就说了，有小祖宗在，那肯定是没问题呀。听傅家这话的意思是，这小丫头是用自己的钱付的账，2500灵石，那可是25000亿呢！一个5岁的小丫头，挥挥手就拿出了25000亿呀！这小丫头随便一出手，就是我这10辈子都赚不到的钱了。哎呀，你大胆一点吧！你18辈祖宗加在一起，10辈子也赚不到人家挥1次手出的钱。又会鉴宝，又那么有钱，和他一比，我这前半辈子算是活到狗身上去了。你算说对了。哎，你们要是知道他还修仙，而且能一拳打飞金丹，岂不是更觉得活到狗身上去了？什么？他还修仙？傅云修，你藏得好深啊！啊，我吗？你暗中筹集资金，推一个小丫头上台去，借此机会抢走拍卖会压轴宝，你真是好算计呀！哥哥，你真是越来越傻了呀！这点小钱哪用得上师弟出手啊？小丫头，你别装了，聪明如我，早已看穿一切，你们骗不了我的。你真是越来越傻了。估计是受刺激导致的，不过傻点告耶！别妄想了，我告诉你，从现在开始，我绝对不会再被你们骗。好，哥哥最聪明了。灵宝才5岁，傻乎乎的，哥哥一眼就能看穿灵宝的小心思，怎么可能被灵宝骗呢？灵宝刚刚才想起来。今天好像赚了6000亿，那这6000亿是从哪来的呢？你们想起来了，是二人哥哥你送的，二人哥哥你人真好呀！哥哥你怎么了？你可千万不能死啊！你死了，灵宝上的，去哪里自然没有好骗的傻子呀！傅云修，你给我等着！别以为你拍下这清心莲，就可以在寿宴上压我一头。我就回宗门找我爹，我爹的藏品中有众多珍宝，随便一件就比你这清心莲要珍贵。哥哥，哪个爹啊？少给我废话！大傻帽的爹肯定也是个大傻帽。哎，师弟，什么寿宴啊？灵宝也要去。好，多听师姐的。哥哥，你说的灵宝6000亿，肯定很不开心吧？肯定很想报惩罚。你想干什么？我告诉你，我不会再被你骗了。刚骗过你，怎么能再骗你呀？师傅教过灵宝要合理养猪。灵宝给你出个主意，把你爹喊来，灵宝要和他对赌，怎么样？小丫头，你之前能赢我，不过是傅云修在暗中操控。你真以为自己有多厉害吗？啊！我告诉你，我爹可是元婴修为，吃过的盐比你走过的路还多。你想跟我爹斗，你还嫩了点儿。灵宝也觉得自己蠢蠢的。这样，你赶紧把你爹叫过来给你报仇。哼，有胆啊！你们就来参加寿宴，我让你们知道什么叫绝望。好呀，灵宝最喜欢感受绝望了。艺术家的傻儿子，但是傻地主来给灵宝收钱啦！嘿嘿，灵宝要发财啦！没事儿，他嚣张不了多久了。这小丫头哪来的胆子，敢挑衅青云门的长老？不过是依靠傅云修的算计，才赢得了和王少的对赌。他还以为他多厉害了。就是，我还差点以为我活了这大半辈子，还赶不上这个小丫头。
黄毛丫头罢了，能有什么本事？只会坏事。看了吧，寿宴之上，这小丫头啊就会被打回原形。各位，最新消息，我青云拍卖行刚到了2只空灵罐。什么？竟然是空灵罐！这可是古人储存珍宝的法器呀！有人曾在空灵罐内开出过极品法器，一夜暴富啊！嗨，这算什么？可记得杨二牛本来是个放牛娃，就是捡到了空灵罐，在里面开出了凤凰真血，从此脱胎换骨，现在已经是金丹修为了。空灵罐极为罕见，往日一旦出现就会被抢购一空。没想到在此次拍卖会上见到空灵罐，若要拍下此物献给门主，必将得到门主的青睐，将来甚至成为青云门圣子都说不定。快，把空灵罐拿出来，此物我志在必得。哇！竟然是金灵罐啊！若是此次金灵罐中开出了极品法器，乃至凤凰真血，岂不是要一步登天啦？那极品法器、凤凰真血都是金灵罐开出来的，还凤凰真血呢，垃圾！死老头，你懂个屁啊！凤凰真血那可是至宝，一滴就可以让人脱胎换骨。哎呀，算了，我跟你这种没见过世面的老头说不明白。我连凤凰腿都看过。哼！李主管，这金灵罐我要了。空灵罐内有可能开出宝物，也可能一无所有。没开罐之前都是未知的。金灵罐的公认价格为5万块。5万，我要了。我马上让我爹打钱。我有种预感，这金灵罐里要开出绝世珍宝。别急，按照规矩，我青云拍卖行的物品优先卖给贵客。啊，卖给我？这个金色的罐子是怪东西，银宝才不要。哎，这个罐子是好东西。小丫头，我告诉你，你要敢跟我抢这金灵罐，我绝对不会放过你。放肆！这是青云拍卖行，敢威胁我的贵客，往后来，回去问问你爹，敢不敢这么做？银宝有预感，又能赚钱了。哥哥，你喜欢那个罐子，灵宝可以让给你。当真？那么值钱的东西，灵宝也想要呢。但灵宝看哥哥你实在喜欢，就让给你了。大哥哥，你一定要误会一下灵宝吧？说吧，多少钱？哥，你还有钱啊？哼，我爹可是青云门的长老，我们家有的是钱。哥哥，你真棒！地主家的傻儿子来收钱了，要多少好呢？金色罐子是坏罐子，要的钱多了，大傻妈不买怎么办？那就少要点，要500亿好了。灵宝要这么多，5000亿，行吧？这么好气的吗？不愧是地主家的傻儿子。说什么？灵宝说：“哥哥你好帅，成交。”好，可不许反悔啊！大师姐，不能把金灵罐让给他呀！哎呀，那个罐子是坏罐子，不能让。哎呀，大师姐，那可是金灵罐，有极高几率开出绝世珍宝的呀！闭嘴！小祖宗说是坏罐子就是坏罐子。可是秦月，听大师姐的。好吧。好了，钱转过去了。少
了，哥哥。收到钱可不能反悔啊！灵宝绝不反悔。这金灵冠是我的了。花这么多钱买个垃圾，还那么高兴，不愧是地主家的傻儿子。小贵客，那金灵冠可遇不可求，你就这么错过了？那个是坏罐子，你们是坏东西，灵宝才不要。小丫头，你懂个屁呀！我从来没听说过金灵冠里会开出坏东西。等着看吧，此次寿宴上，我的金灵冠必将是最珍贵的贺礼。傅云修，你真是个蠢货！这么好的机会放在你的眼前，你却听信了一个黄毛丫头的鬼话，放弃了这金灵冠，这简直一触之极。本来买下金灵冠当贺礼，那傅家呀就可以解除危机，可傅云修偏偏听信这小丫头的，这么重要的一个决策，还去听一个小丫头的。我看呀，这傅云修的脑袋八成是让驴给捏了。哎呀，小奶娃只能坏事儿。这个才是好东西。哎，这个灰色的罐子卖吗？这个，这个是收购金灵冠的时候卖家赠送的。灰空灵罐的品质较低，里面装的大多数都是些生活物品。这么多年过去了，灰空灵罐里边的东西早就变成废品了。不，灵宝感觉这个罐子里面有宝贝。小贵客，整个大夏还从未听说过有人在灰灵罐里边开出宝物的先例。灵宝想要这个罐子，多少钱？既然小贵客想要，那就送你了。哇，谢谢你，你人真好。哎，小丫头，捡了个灰灵罐还这么开心？哼，傅云修，这么好的机会就摆在你的面前，你都不知道珍惜，难怪那傅家会破产。走，我们去参加寿宴。师弟，我们去参加那个寿宴，那个寿宴能让灵宝发财。师姐，此次寿宴是要给一位德高望重的前辈祝寿，需要备厚礼。师姐觉得送哪件礼物合适呢？厚礼，那当然是给这个了。大师姐，真送这个呀？要不要再考虑一下？不用考虑了，就送这个灰灵冠。哥，相信大师姐。师姐，走吧。走了，赚钱去哎了。呀，我的小祖宗啊，你不要乱看，注意他脚下别摔着。师叔口中德高望重的长辈，一定是个修为通天的大人物吧？这等人物，怕是一个眼神都能秒杀了我。等到了寿宴上，我一定要谨小慎微，不能给师傅惹祸。哎呀，不行，这腿有点软，站不稳，是怎么回事啊？这死腿争点气行吗？门内长老连休。师傅，我有点紧张，要不您老先进去啊，待会儿我去找你。你去吧。谢谢师傅，谢谢。小祖宗这边走。傅云修，你还来这儿干什么？我告诉你，门主只喜欢我的贺礼，你拍下的清心莲跟我的金灵罐比起来就是个垃圾，你根本见不到。哥，傻地主呢？什么傻地主？就你爹啊！你是地主家的傻儿子，你爹不就是傻地主吗？灵宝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骗他进，是和他进行友好的交流和切磋啦。
你找死！够了！门主寿宴吵吵闹闹，成何体统？是，大哥，我错了。哎，是他大哥，地主家的另一个傻儿子。哇，李宝就知道这次来寿宴一定能发财。放肆！一个黄毛丫头罢了，计较那么多干什么？寿宴重要，赶快送上你的贺礼。来。王长老之子王浩然送金灵冠一只，入特等座，与门主同桌。什么？这竟然是金灵冠！哎呀，王长老为了让他二儿子入门主的法眼，真是下了血本啊！傅云兄，和门主同席是特等座，只有一个名额，剩下的位置都是青门长老的，你没有机会了。哈，送个垃圾就能做什么特等座？可笑，我还是第一次听到有人说金灵冠是垃圾。那我倒要问问你们傅家带来了什么礼物？这个就是我们送的礼物。哎呀，真是笑死我了啊！我还是头一次见到有人把灰灵冠拿来当贺礼的啊！拿个垃圾当贺礼，傅家是来砸场子的吗？这傅家送灰灵冠当贺礼，我想问问，他应该坐哪个桌呀？江州傅家送灰灵冠一只，应该被扫地出门，跟门口的狗坐一桌。听到了吗？还不快滚！跟门口的狗坐在一桌吃席。你们胡说！灵宝的罐子是宝贝，你们的罐子它是垃圾。可笑，我还从未听过金灵罐里的是垃圾，而灰灵罐里是宝贝的说法。那是你见识短。我乃青云门真传弟子，金丹修为，什么大世面我没见过。你一介黄毛丫头，说我见识短，不信？那你敢不敢和我赌一下？有何不敢？大哥，你别说他大。哎，无妨，一切尽在我的掌握之中。说吧，要怎么赌？就谁罐子里的宝贝更值钱？可以，只是你一个小丫头，能有多少钱？1000加6000加5000，灵宝有12000亿。你一个小丫头，哪儿来那么多钱？那得问你的傻弟弟呀！找死！哎，放心，我给你报仇。我答应跟你对赌。可是大家都知道，金灵罐里是宝贝，灰灵罐里都是垃圾。那我和你比，不是必输无疑？不行不行，不划算，不划算！要不还是算了吧。这样，如果我输了，我给你10倍的赌注，如何？赌多少？10倍？没错。10倍和10倍加12万亿，灵宝要发财啦！哥哥，你人真好呀，和你弟弟一样，都是地主家的傻儿子。你给我闭嘴！那我们快开始吧。我怎么感觉这一幕似曾相识？我也感觉似曾相识。大哥，你有把握吗？我有点心虚，要不算了吧？这要输了这么多钱，爹会打烂咱们腿的。唯唯诺诺，成何体统？放心，一切都在我的掌握之中。好，既然你有信心，就跟他赌。我先来开罐。拿灰灵罐跟人家的金灵罐对赌，你这不是白送钱吗？哎，傅家的人都是白痴吗？啊，
让这么一个小丫头在这儿胡闹。各位看好了，我要开罐了。果然有宝贝啊！看这架势，此宝贝价值非凡呐！这是绝品宝丹！恭喜王少，有此绝品宝丹，定能获得门主青睐。小丫头，看见了吗？绝品宝丹，你输了，快滚回家喝奶去吧。什么宝丹？明明就是垃圾！绝品宝丹就在眼前，你还要左右？你要不再看一眼？我再看几眼，那也是绝品宝丹。丹药，丹药！这是伪装成宝丹的废丹啊，专门用来骗人的。要是这种宝丹一不小心被吃下了肚，那定会修为大损。这不可能，这可是金灵罐，里面怎么可能装着废丹？不可能啊！我就说了，你们的罐子都是垃圾。我们家小祖宗威武！黄浩然，你们输了，以钱。输？你们似乎忘了，就算是废丹也有价值，而你们灰灵罐里面装的一定是一文不值的垃圾，你们输定了。灵宝的罐子里才不是垃圾呢！不信，我开给你看。一个破木盒，还说不是垃圾？现在连木盒都没了，丫头，你的灰灵罐一文不值。你要不再看一眼？我再看几眼，那也是一文不值。丹药，丹药，丹药，丹药！这木盒里竟然有金丹！我只是闻了一下这丹香，就感觉心神舒畅，修为略有精进。这难道是传闻中的仙品宝丹？仙品宝丹，那可真是无价之宝啊！怎么可能？灰灵罐怎么可能开得出仙品宝丹？这不可能！哥哥，我提前都和你说了，我的罐子里是宝贝，可你偏不信。我就说，这一幕似曾相识吧。同样的剧本，同样的套路，同样的傻子啊！哥哥，你说了，按照约定，你要给灵宝是2万亿，快给钱！一个黄毛丫头，都没断奶的，张嘴就跟我要12万亿，胃口那么大，就不怕你撑死吗？没事，你不可能吃了呢。你要钱，想都别想！看来你是要赖账。我就是要赖账，你能奈我何？这一幕更似曾相识了。我经历过。赖账可是要挨打的。笑话，我堂堂金丹中期的高手，会怕你一个5岁的小丫头？来，我就站在这儿一动不动，让你打。你要是能动得了我一根汗毛，大哥！哎呀，貌似打早了一些，应该大哥哥你虽然在打，不过没关系，哥哥你可以继续说呀。小丫头，你不讲武德偷袭我，刚刚不算，再来！大哥，大哥。呀！
哎，哥哥，你有没有准备？似乎没什么区别呀。你要干什么？不给钱还打你？我没有钱。哥哥，你看上去道貌岸然，好像是家财万贯的样子啊。可是你输了没钱，这种。你什么你呀？输了不给钱，还想打人不成？再说了，你还打不过宁宝啊，打又打不过，赢又赢不了，你丢不丢人啊？唉，青云门的脸都要被你丢尽啦！王一晨，你自己丢脸可以，不能丢青云门的脸。跟一个5岁小丫头打对赌，你输了也给不起钱，这事要传出去，让我们青云门的脸往哪搁啊？给不起钱就回去找你爹。这点钱我王家还是给得起。爸。哎，你就是傻地主吧？不是，傻地主。你生了2个儿子，一个大傻，一个二傻，你还不是傻地主啊？放肆，找死！你敢对我爹不敬？有趣啊！好多年都没人敢跟老夫这么说话了。你儿子输了钱不给，你肯定有钱给。放心，我王家输得起。爸，闭嘴！废物一个，连个5岁的小丫头都斗不过。钱我会给你的。哇，叔叔，你人真好。前提是你得赢了对手，你还没赢呢，我怎么给你钱啊？叔叔，你看这也不了，怎么就老年痴呆了？是灵宝赢了呀，你看，灵宝的罐子里开出了宝贝。众所周知，这灰灵罐向来只有垃圾，为何你能开出宝贝啊？师傅说了，灵宝的运气无敌，你家好。不是你运气好，是作弊。你提前把仙品宝丹放入这灰灵罐中。说起这仙品宝丹，老夫今日恰好遗失了一枚。看这枚宝丹，跟老夫遗失的一枚倒是很像。小贼，你好大的胆子，敢窃取老夫的宝丹！臭不要脸！叔叔，别的人都是年纪越大越高尚，你怎么年纪越大越无耻啊！你个小黄毛丫头，我不跟你计较。傅云霄，你竟敢窃取老夫的宝丹，寿宴之后，我定亲手灭了你傅家！老东西，你无耻！王长老，这里是青云门门主的寿宴，你在寿宴之上如此颠倒黑白，就不怕门主怪罪下来？哼，门主怪罪你傅家图谋不轨，意图颠覆青云门。本长老是在为青云门除害，门主又如何会怪罪于我？浩然，去把为父的宝丹取回来。是。傅云修，看见了啊！即使你百般算计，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什么都是没用。有此仙品宝丹，我的修为定能更进一步。宝丹是灵宝的，你要是敢抢，打你！爹，真是废物！有我在，他傅云修不可能暗中出手。没了傅云修，难道连个5岁的小丫头你都对付不了？有道理。小丫头，都这个时候了，还在这嚣张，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你，傅云修，明明已经没办法帮你了，我怎么还斗不过你？啊，地主家的傻儿子果然脑子不够用。
灵宝当然是凭自己的实力打败你了。不可能，我怎么可能连一个5岁的小丫头都斗不过？傅云修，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竟然绕过了老夫的监察，暗中出手？啊，我啥也没干呀。接着装，老夫就亲自出手，我倒要看看你捣乱武装到什么时候。寿宴之上，你敢乱来？老东西，当着这么多人的面，以大欺小，你还要不要这脸啊？我这是为青云门除害，你不愿意走到暗中，我倒是想看看你到底能躲到什么时候。小丫头，别说老夫以大欺小，夫让你3招。哈哈，你们还怪好的嘞！哎，要是灵宝赢了的话，能不能把欠灵宝的钱还给灵宝？笑话！你要是真能赢得了，我王家所有的钱都给你，又如何？一言为定，绝不反悔啊！绝不反悔。眼熟，这一切太眼熟了。啊，那你准备，我要出手啦！尽管来。大师姐，师弟，我懂。师弟肯定想说，一切有他，不用慌。灵宝的师弟好厉害！灵宝来啦！爹，这什么？黄长老，可是元婴修为呀，顶不住这小丫头一拳。这怎么可能？大哥，这大师姐这么猛的吗？我也不知道啊。早知道大师姐这么猛，我们还怕一个小小的青云门干什么呀？哎呦，我早就跟你们说过，咱们家有这个小祖宗，那就绝对没有意外。叔叔，你输了，是你说的，你还把你们家的钱全给我。你们家有多少钱？想要我王家全部资产，不可能！看来赖账是你们王家祖传的。你要干什么？灵宝要价！接下来的流程，我可太熟了。各位，最新消息，门主要亲临寿宴。同时，9位闭关的长老得知消息，也已出关赶来。什么？此次寿宴，门主竟然亲临大驾！门主出关，9位闭关长老也纷纷出关。此次寿宴，真是我青云门的盛宴呐！哈哈哈！门主马上就到，我们准备迎接。哈哈哈哈哈！门主要来了，那可太好了。傅云修，没想到你藏得如此之深，竟然已经突破到了元婴的境界。啊，又是我？你还装？不是你，难道还是个小丫头不成？不过你是元婴又如何？像我这样的元婴，在青云门足足有10位。叔叔，那也就是10前的事啦。有你什么事儿？你大概也就是元婴中期的修为吧。不过那又如何？你能打得过10位元婴联手吗？更不用说我青云门门主乃是元婴后期的绝世强者，你更不可能是他的对手。傅云修，今天我要让你明白，得罪我青云门是你此生最错误的选择。门主到！门主到了，你们完了！拜见门主！拜见门主！他，大师姐的徒弟是青云门门主啊！
以全姬妃元婴收青云门门主为徒，我这个大师姐究竟是什么来路？怎么样？我就说了，有咱们小祖宗在呀，咱们傅家稳喽。接下来呀，看王霸天这个老兔崽子怎么表演。你就是王霸天？门主，是我。自从您闭关以后，我们有20年没见了。那这些人都是我青云门的人。门主，我是傅法堂。门主，我是……闭嘴吧，混账东西！今日可是有大人物在此过寿，你们在这干什么？这等大人物过寿，我都是依靠师傅的面子才能勉强混进来。这群混账玩意儿竟然敢偷偷拎进来，若是惹怒了大人物，那就是我青云门的灭顶之灾了呀！门主，您是不是搞错了？在江州，哪还有什么比您更厉害的人物啊？闭嘴吧，你个混账东西！井底之蛙不知天高地厚，这江州可是卧虎藏龙，我只不过是一个小虾米罢了。快说，你们在这到底干什么？村长，我们来此是为您祝寿，今天是您250寿元的大寿，您忘了？祝寿？你们开什么玩笑？我算个什么垃圾也配在这过寿啊！你们简直就是胡闹！滚，快滚！门主，您这滚吧，快滚吧！啊，滚呐！哎呀，师傅，我回来了。你认识他们吗？师傅，那些人都是我青云门的门徒，不懂事，竟然敢混进这寿宴。等我回去，一定好好的惩罚他们。师傅，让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师傅，也就是青云门未来的师祖。师祖？还愣着干什么？还不赶快给师祖问好！门主，您没搞错吧？让一个5岁的小丫头当我青云门的师祖？什么？你是在质疑本门主？不敢。那还愣着干什么？还不赶快行礼！拜见师祖。拜见师祖。我才不要当你的师祖呢！你还欠我钱没还，你是个坏东西！混账东西！师祖的钱你也敢欠？你可马上赶紧还上！门主，他要的可是我王家全部的资产。那你还愣着干什么？师祖要你的资产，那可是你的荣幸。好一个我的荣幸！老东西，你闭关闭久了，昏了头了吧？你说什么？我说你闭关闭久了，昏了头了。放肆！王霸天，你竟敢对门主不敬！爸，你是不是被这小丫头把脑子打坏了？这可是门主啊！哼，对一个5岁的小丫头卑躬屈膝，她配当门主吗？依我看，这门主该让我来做才是。就凭你？哼，凭我自己当然不够。王霸天，恭请魔主。青云者，魔主来了。好你个王霸天，竟然敢背叛青云门，勾结魔宗！哼，背叛！我这叫识时务者为俊杰。魔宗复兴，必将席卷天下。青云门
唯有臣服魔宗，才有活路。请者跪下，再跟魔主手下为辱。我可饶你。老东西，还不跪下！魔主可是化神修为，动动手指就能碾死你。就凭你，我实话告诉你，我师父的修为那可是通天呐，我师叔的修为更是深不可测，区个化神境也敢在我师父和师叔面前叫嚣，简直就是可笑至极。你师父，你师叔在哪儿呢？这位就是我师父，而这位就是我师叔。哇塞，师弟还扛得住吗？妻子，你不是在逗我吗？一个5岁的小孩，你竟然拜他为师！等一会儿你就知道我师父到底有多厉害了。还请师父师叔出手，诛杀魔主，还世间一片清净。这师父呢？师叔，我还请师叔出手，诛杀这个魔主。大师姐，化神你打得过吗？哎呀，师弟，我只是个练气的，怎么打得过化神啊？不是你带人都出手吗？大师姐可以一招秒元婴，更能收青云门门主为徒，就算打不过化神，也应该可以过几招吧。师弟，你干得过化神吗？干不过的话，我们快跑！大概似乎可能应该干得过。哇，师弟好棒！喂，哪来的大黑耗子，逃头露尾的，还有小豆豆，你忘过我了吗？你既然早死了，那我就成全你。灵宝背后有师弟，杀死他你们！你到底是什么修为？灵宝就是个练气弟弟。我没看错吧？一拳把魔主给秒了。他傅云修到底有何修为，竟能暗中出手秒杀魔主于无形呢？你智障吗？到现在你还以为是傅云修在暗中出手呢？明明是这小丫头自己出手。要不是这小丫头有本事，门主为什么要拜她为师？5岁小丫头啊，一拳秒化神，天下怎么会有如此有点可爱的小奶娃啊？跟她比起来，我这半辈子真是活到狗身上去了。师父威武！大师姐牛逼呀！没有啦，都是师弟的功劳。师傅，这可是魔主的储物戒指，弟子刚刚探查了一下，里面可是有1亿灵石啊！虽然这点钱对师傅来说算不了什么，但是毕竟是师傅您呢降妖除魔的战利品，还是请师傅您收下。也是挺少的。哎，你刚刚说是1亿什么？1亿灵石啊！1亿灵石！哇，你我要发财了！这样的话，灵宝就能赎回逍遥分了，灵宝就可以回山了。
了，太好了！师弟，我们赶紧回家，我要收拾行李回山了。小祖宗，小祖宗，小祖宗！尔等勾结魔宗，该杀！哇，大师姐，你就这么挥手，我哥就能站起来，修为都能恢复了。师弟的伤本来就是小问题，师弟这么厉害，如果我想治好，早就自己治好啦。哦，我知道了，师弟这叫做护符。师弟您等着，等灵宝回山帮师傅还完债，就下山来帮你啊。好，一言为定。奶奶的灵宝，可是奶奶舍不得你啊。奶奶，灵宝也舍不得你。不过奶奶放心，等灵宝回山帮师傅还完债，就下山来看你。那灵宝可千万别忘了奶奶，可千万早点回来啊！放心吧，奶奶，灵宝不会忘了你的。奶奶，再见。师弟，姐姐，爷爷，再见。师姐再见。大师姐再见。小祖宗，你可千万别忘了山下你还有一个80好几的大孙儿，你要常回来看看我哟。哎，你们说这大师姐到底是什么修为啊？反正无论如何，绝不可能是炼气。哎呀，自打那个小祖宗下山之后，这日子当真过得跟神仙一样。灵宝啊，灵宝，你可要在山下多待一段时间啊！人呢？灵宝带着1亿灵石来数下压分啦。师傅！师傅，你不是去躲债了吗？灵宝，你听我狡辩，不是你听师傅给你解释啊。师傅，你慢慢说。我那个其实吧，我是……哎，对了，灵宝，你还记得你爸爸妈妈吗？我最近收到了他们的消息，要不你上山去找他们去？爸爸妈妈啊！耶，灵宝要去找爸爸妈妈。对，去。